这是一个人人都能觉醒的时代，而我却觉醒了人人都羡慕的能力。不仅能用断剑杀穿千军万马，还能使用所有禁忌魔法。一个世纪前，世界各地都陆续出现了许多恶魔之塔，无数恶魔从中飞出，给世界带来了无尽的灾难。在这些强大的恶魔面前，人类毫无胜算。直到人类即将灭绝之时，第一代觉醒者出现了。他们一个个所向披靡，为了阻止怪物从塔里出，他们多次攻进塔中。这是人类被另一个维度入侵的第一次胜利。而第一代觉醒者被人们称之为英雄，而他们的遗产被纪念在英雄陵园中。图书馆中，我正在兴致勃勃地翻阅着英雄们的事迹。无需念咒语就能吟唱任何法术的魔法师，只用一根树枝杀穿了一万军队的剑客。在如今，他们已经被称为传说中的觉醒者。我的梦想就是像他们一样，留下属于自己的传说。如今，手上也出现了被选中者的印记，我一定能成为觉醒者，就像英雄他们一样。而不幸的事情还是发生了。今年是我第三次的资格考试，如果今年再次失败，就再也没有机会成为觉醒者。然而，老天还是开了个玩笑，全班人都为通过了资格考试而欢喜，只有我看着手机上落选的通知，沉重的阴霾笼罩全身，眼角出现丝丝泪花。前辈，我们要去参加入学庆祝会，以这觉醒者的耻辱就负责打扫教室，至少还能清理一下垃圾不是，似乎永远成为不了觉醒者。这就是现实与梦想的区别吗？手上印记更像是个疤痕，让他痛苦不已。就在这时，班里的男生突然出现，快到学校门口。原来三年前的同学海奇，如今作为A级觉醒者回到校园，接受采访。在记者面前表现得大方得体，对我的迟到表示理解，不断地述说着他曾经对我的帮助。可实际上，他现在连我的名字都想不起，还是靠同伴提醒才记起。而我们在一起的时候，也没有什么所谓的帮助，有的只是拳打脚踢，从来不把我当人看待，甚至还把钱都拿走。而今天，海奇居然要求他一起参与拍摄采访，目的是什么？我才不要参与他的拍摄采访，我绝对不要给他当背景板。就在我打算离开这可笑的拍摄时，你的资格考试又失败了，即使浪费你这一天，又有什么可在意？我回忆起三年前的痛苦，不知不觉就默默承受下，强颜欢笑地配合着采访，说着违心的话。我很感激海奇同学，然而采访结束后，也不会有人记得我的名字。此刻我终于明白，即使你是邪恶的化身，只要你拥有力量，每个人都会站在你这边。就在这时，海奇和他的两个同伴走向我，邀请我今晚一起去英雄陵园，只要我去了，他就会向协会请求给我一次不考的机会。海奇表示这样做只是为了提高自己的知名度，具体安排等到了再说。我虽然对此表示怀疑，尽管我非常讨厌他，但是我没得选择，这是我唯一的机会，这一次肯定能行。原来海奇拍摄的最后一站也在英雄陵园。在拍摄完，其他人都走后，海奇独自来到陵园的深处，找到入口了吗？只见他的两个同伴正在这里挖掘陵墓的真正入口。就在这时，我也刚好来到这里，看到这一幕，怒骂道：“你们是不是疯了？你们知道这里面埋葬的是谁吗？”海奇不屑地踩碎了地上的石头。当然，不过那只是历史的腐蚀罢了，我根本不在乎，我只想要里面的宝。听到这，我呆愣住，想到初代觉醒者的英雄事迹，我的偶像，还有我的梦想，我彻底疯狂。立马冲了过去，想要狠狠地胖揍海奇。然而，海奇只是轻轻侧身就躲过了我的攻击，然后在我的腹部狠狠地来了一拳。猛烈的重击让我口吐大量鲜血，捂着肚子，不断地在地上翻滚，感觉视线都开始模糊，这是要快死了吗？这时，海奇的同伴也刚好找到陵墓下宝藏，只见包裹里装满了各种各样的魔法水晶和武器。海奇拿起一颗水晶欣喜莫名，这光芒居然是水晶自主发出的，这下我要发财了。海奇提起我的衣领，说出了叫我来的真相。你是不是很奇怪，为啥我要骗你过来？因为我听说你一直在图书馆里查阅初代觉醒者的事迹，刚好可以给我们当替死鬼。你因为资格考试失败，心灰意冷，终于决定偷走陵墓中的宝，然后第二天消失得无影无踪。你光辉的事迹就会出现在第二天的头条新闻上。你觉得这个故事怎么样？再见了。说完，海奇就松开了手，而我不甘又愤怒地看着，发不出一丝声音。我就要这样死去了吗？每天的训练，做过的测试，一切的一切都毫无意义，没有人会记得我。就在这时，水中亮起了道道光球。当我睁开眼睛后，发现周围光球渐渐凝聚成人影，原来他们是初代觉醒者的英魂，代表着各个领域的巅峰。而此刻我手中的印记发出了阵阵光芒，他们也发现了我手中的印记居然是虚无属性，他不会觉醒任何境遇，但在另一方面，他可能表现出任何你从未想象过的力。你可以从我们之中挑选一位，并与之立下契约，弓箭、魔法、剑术、体术，无论你选择谁，你都将从中获得无比强大的力。虽然我想要和他一样成为人人敬畏的 A 级觉醒者，但我想要这世界上无与伦比的力量压到一起，足以抹去我遭受的所有羞辱，所以我选择全部。我想要你们所有人的力量，给我一切。就在他们以为这是不可能的时候，手中的印记再次发出耀眼的光芒，下一秒，所有的英灵都被吸入印记空间内。而此刻，在外面的海奇等人正准备离开，突然水中喷出巨大水。正当海奇等人疑惑之时，我全身泛着蓝光，慢慢地漂浮在他们头顶。这是一个人人都能觉醒的时代，而我却觉醒了全职业的技能，不仅能使用所有职业的能力，而且每个职业都到达了巅峰。我因为被人设计落入水中，但却因祸得福，吸收全部初代觉醒者的英灵，成为了真正的觉醒者。我只是轻轻跃起，瞬间就来到了海奇几人的上空。
很快落在他们面前，冰冷地看着他们。他们只觉得我像一只蟑螂一样顽强地爬了上。我轻轻地捡起了脚下的一根树枝，然而在他们看来何其可惜。难道你想用一根树枝回击我们？而我对他们的嘲笑不予理会，只是轻轻挥动几下，适应着身体的变化。海奇渐渐开始不耐烦，对身边的兽猴下达命令，立刻砍下他的脑袋。随即手中魔法印记亮起，虚空中幻化成一把利刃。原来兽猴已经成为一级觉醒者剑士，自觉地杀我简直小菜一碟，于是举剑向我砍来。瞬息间我们就身为交错，兽猴脸上还带着那自信的微笑，然而下一秒身体上出现道道剑痕，随即发出撕心裂肺的惨叫。其他两个人看得目瞪口呆，都难以置信这样的结果。你有点弱呀，接下来轮到谁了？胖子见状慌忙地对我使用魔法攻击，马林马林后毁灭的凝视，而我只是轻轻地伸出一根手指，指尖上不断凝聚着金色光芒，一道金色的雷电就劈向了胖子。这怎么可能，他根本没有念出任何咒语。一阵硝烟过后，胖子已经躺倒在地上毫无生机。不可能，树枝当剑，不用咒语的魔法。海奇想起了传说中的剑客，一根树枝杀穿了10000人的军队，还有可以使用真理的魔法，不用念咒就能施展任何法术。如今这些故事只是被人当作传说而已，没有几个人相信是真的。没想到曾经的传说居然出现在眼前，这让他根本不相信眼前发生的事情。然而他不知道的是，初代觉醒者的106位英灵现在都住在我体内。白日你践踏我的尊严，在世间留下你的传奇，但今夜你将铭记属于我的全新神话。我看着自己身体上的变化，也感到难以置信，感觉全身充满了力量。我所敬仰的英雄们现如今居然正在我的虚无印记中，看他们的样子，对印记空间的环境还是挺满意的，但是好像每个人对我的身体都虎视眈眈，像是要把我吃了一样。首先出来的是我最熟悉的剑客桂木里，曾凭借一根树枝杀穿了上万只怪物组成的军队，没想到还有人记得我。小子，你打算怎么做？然而我误会了，我还以为他说的是海奇。然而在他面前，海奇只不过是个垃圾，毫不在意。我说的是他后面那东西。我这时才注意到异常，海奇身后那装宝物的包裹正发出诡异的光芒。我急忙上前想要查看情况，却误以为我要对他不利，惊慌的在虚空中幻化出武器。我抬手挥出一拳，身体受控制的螺旋起飞，重重的飞出了数十米，给我让开。包裹不断冒出无数邪恶的黑色之气，瞬间巨大的能量从中喷涌而出，无形的威压一下子笼罩了四周。这是什么东西？只见一只巨大的怪物出现在眼前，浑身充满了邪恶气息，让人心生恐惧。身后的海奇颤抖地爬起来，惊恐地看到这一幕。恶魔？为啥这里会有恶魔？这是一个来自恶魔之塔中的 BOSS 之一，被初代觉醒者封印在陵墓中，而如今你却把他们拿了出来。一些恶魔通过隐藏和休眠的方式来生存，而这家伙叫虚无的化身，全身都是眼睛的黑球，长满了无数的触手，危险等级超 S 级，一个行走的灾难。他会不断散发出毒气，能把几公里内的所有人杀死。在我那个时代，这样的恶魔很常见，但是对于这个时代的人就很沉重了。此刻的海奇吓得浑身颤抖，我不能死在这里，说着转身就跑。我连忙提醒他停下来，因为这种怪物被优先瞄准的动物。然而为时已晚，只见怪物所有眼睛转向海奇的方向，突然一个触手弹射出去，径直地朝他射去，连忙举剑格挡，然而并没有卵用。随着断剑声的响起，触手紧紧地刺进了他胸膛，很快无数的小触手就遍布他的体，不断吸食他的生命力。下一秒，全身血肉都被吸干，只剩下干瘪的身体。很抱歉，我已经提醒你，可惜了，你没能看到属于我的神话传说。这是一个被怪物入侵的世界，人类为了抵御怪物觉醒了各种能量，而我却觉醒了全职业的技能，不仅能使用所有职业的能力，而且每个技能都到达了巅峰。此刻市中心突然发生爆炸，一只地狱三头犬凭空出现在市区，不断破坏着。就在这时，一个男人出现在地狱三头犬面前，周围的人看见欢呼不已。太好了，是 S 级觉醒者凯莎。下一秒，地狱三头犬立马对男人发起攻击，而凯莎只是轻轻跃起，用力向地面挥出一拳，地狱三头犬就这么被一击消灭。请问有谁知道海奇在哪里吗？就在凯莎打算用电话联系的时候，一股恐怖的威压突然降临。回头查看才发现，这个威压覆盖了整座城市，现场除了他以外的所有人都趴着地上动弹不得。绝对不会有错，连一级觉醒者都无法抵御这股威压，至少是 S 级的怪物。而威压的来源居然是英雄陵园，陵园中海奇居然想要盗窃英雄陵园的宝物，将封印怪物的魔法水晶带了出来。虚无的化身，全身都是眼睛的黑球，长满了无数的触手，危险等级超 S 级。看到怪物的海奇也不管什么宝物，转身就跑。然而怪物一个触手弹射出去，径直的朝他射去，触手紧紧的刺进了他胸膛，不断吸食他的生命力。下一秒，全身血肉都被吸干。桂木里一郎上前搂住我，你还不打算把你的身体给我吗？这可不是现在的你能对付。而此刻我的体内还传来其他人的声音，都在为争夺我身体的控制权而争吵。这就是你们想要的吗？我可以将身体借给你们所有人，但是我只有一个条件，让我见识下你们到底有多强，总有一天我会超越你们所有人。听到这话，众英灵都很惊讶。桂木里一郎见状也是无奈，看来不能独享这个身体，那就开始吧，我先上了，我进来。随着一剑斩下，怪物的触手就被斩成了无数个，而手中的树枝也断成了两截，而怪物的反击也接踵而来，随即切换英灵轻轻侧身躲。
然后对着触手就是一掌，直接就把触手拍断。趁着这个机会，我赶紧俯身捡起地上的木棍，对怪物挥舞着长棍，接着一个倒立旋转旋风腿，借用触手的力量借力打力，重重的将怪物砸在地上。怪物随着地面的破碎被弹飞到空中，我立刻拿起地上的弓箭瞄准发射，无数箭矢直直命中怪物。听到怪物的惨叫声，我并没有停下来，这只是刚刚开始，还没见识完英灵们的全部实力。随即我跟怪物大战了300回，各自职业技能被我一一使出。最后我来到海奇的尸体旁，捡起他的断剑，而这时怪物也被我的攻击吓到，转身就跑，同时还控制着两根触手向我袭来。随即我的眼睛泛起电光，全身被闪电覆盖，触手瞬间化为了焦炭，高高跃起，结束吧，必杀技，一刀两断。怪物被劈成了两半，终于在所有英灵的帮助下击杀了怪物。然而此刻不远处的树枝上，一只乌鸦目睹了我击杀怪物的全过程。在城市的另一边，一群怪兽尸体被一只一只的堆叠在一起，而怪兽的最上方，一个男人正坐在那里打着电话。什么？已经被打败了？看来我还是慢了一步，知道是谁击杀的吗？通过乌鸦传回的讯息，是一名训练学院的学生。听到这，这名男子一下子有了兴趣，我想见见他。男人正是目前世界上最强的觉醒者千元。校长好心让我参加补考测试，我却把校长办公室给炸飞上天。训练学院中，全校的同学都在为昨晚的威压感到心悸，还有的学生大夸其词，你知道吗？杀死那怪物的人就是我。然而这样的话肯定没有人相信，已经10年没出现新的 S 级觉醒者，居然还有传言说昨晚的怪物是我们训练学院的学员。而故事的主人公正步履蹒跚地从他们身边走，昨晚的英灵附身让他感觉身体被掏空。就在这时，一个壮硕的身影突然窜出，将我撞倒在地。这样的失败者不可能是 S 级的觉醒者。桂木里一郎出现在我面前，看着狼狈的我，就你这样还想超越我们，昨天的傲气哪去了？随即环顾四周，感应着整个学院的气息，表示如今这个时代的觉醒者已经堕落到普通人的水平，如果恶魔之塔再次出现，这个世界将会面临毁灭。就在这时，桂木里一郎在人群中感应到一股强大的气息，就在他思索之际，我却接到了老师的紧急通知，立即前往操场参加补考测试。这让我感到意外，所有同学听到这个消息都表示好奇，还是第一次听说觉醒者考试还可以补考，所有人都打算看我笑话。第一项测试100米短跑，平均时间 3.6 秒，历史记录 2.7 秒。甚至一声枪响，我瞬间冲到了终点，成绩 1.2 秒，打破了历史记录。看戏的众人都被这一幕惊得目瞪口呆。第二项测试3000米长跑，平均时间4分20秒，历史记录3分17秒。而我轻轻松松就跑出了1分17秒。接着是120秒的俯卧撑，平均次数215次，历史记录418次，我的成绩840次。卧推，平均重量400千克，历史记录620千克，我的成绩1280千克。众人看到现在再次惊掉下巴，在他们面前我像是换了一个人似的，不再是那个3年都考试失败的弱者。而他们不知道的是，我对自己的表现也感到震惊不已，难道又是你们的力量？而经过桂木里一郎的讲解才知道，经过昨晚的一战，我的身体早已经脱胎换骨。而此刻校长办公室中，世界最强的觉醒者千元正拿着平板看着我的资料，原来正是千元的建议才让我有了这次补考的机会。校长站在旁边，对此次突然的补考感到疑惑，只因我3年来体能上表现都还算不错，但是却一点魔力迹象都没有，我觉得这是浪费您的时间。然而千元却对我充满了信心。魔力测试现场，全校学生都前来围观，而我来到测试风扇面前，需要在10分钟内用魔力控制风扇转动，平均得分1513转，历史记录4022转。过去3年不管我怎么努力都无法使出魔力，更别说控制风扇转动，但是我现在能感受到它就在我的周围不断地进入我身体，而且我似乎能够通过呼吸控制魔力进出的速度，然后将魔力汇聚在手掌中注入，随即风扇缓缓转动，风扇如同我的手脚一般任我驱使，随着我的魔力不断输出，风扇转速越来越快，气氛表也在飞速跳动，一股强大的飓风升起，现场一片混乱。下一秒，巨大的风扇爆炸开来，高速旋转的扇叶竟然脱离地面弹射出去，我携着强大的气势冲向了教学楼方向，直冲校长办公室。下一秒，一声巨大的爆炸声响起，烟尘过后，扇叶也静静地卡在教学楼中间，而校长早已被吓得口吐白沫晕死过去，只有千元和他的秘书淡定地坐在一旁。看来我找到了一个能成长到和我一样高度的，真是太让我兴奋了，哈哈哈。而操场上的我难以置信地看着自己，这是我做的，考官慌忙公布我通过了测试，成为了一名真正的觉醒者。同学们见证也为了见证历史的一幕欢呼雀跃，我终于通过了考试，3年的努力没有白费，终于为梦想迈出了第一步。桂木里一郎早已预料一般，经过昨晚的战斗，我体内的潜能被唤醒，虚无印记的主人怎么可能是普通人？我们已经等了一个世纪，你也许就是能实现我们心愿的人。就在这时，一股强大的能量从天而降，烟尘过后，千元从中走出，我看到眼前之人惊讶不已，是这个时代最强觉醒者千元。为什么他会在这里，居然还主动向我握手？恭喜你通过了考试，成为一名合格的觉醒者。正在我懵逼之时，千元居然提出了一个额外的测试考验，那就是打我一下。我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这是在做梦吗？
自九岁起，他便是怪物杀手，巅峰之上，斩怪无数。如今23岁的他已经是全世界公认的最强觉醒者。传闻他曾一己之力平定10年前的大混乱，并在5年前九州疫情肆虐时力挽狂澜。对大家来说，他就是一个活着的传说。我只是刚刚觉醒的新人，但是他却要我揍他一顿。比赛规则，一分钟内你只要攻击到我一次就算获胜，且你可以使用任何武器，我每10秒攻击你一次。说着千元就变出一堆武器让我选择。别担心，我的身体比这些刀刃还坚硬，你可以放心攻击。手指一滑，就将手中的长刀切成了两半。看到这一幕，我紧张不已，我真的能赢吗？在我一脸懵逼的时候，桂木里一郎却兴奋不已，想要我再次把身体借给他，但我想试试靠自己的力量获得对方的认可。倒计时开始，我立即拿起地上的一把长刀，拔刀向着千元冲去，举起重重的劈下。千元只是轻轻侧身就躲开了。我不断挥舞长刀，却始终不能碰到他。围观的同学都兴奋不已，不愧是最强觉醒者，居然能在躲避攻击的同时还能一直盯着手机，左突右击，上躺下劈，均未奏效。我不甘心地问自己，为何连一次都触不到他。就在这时，第一个10秒来了，一根手指出现在我眼前，随即就是一记脑瓜崩。幸好我本能地歪了下头，强大的能量擦身而过。回头望向地面，一条深深的沟壑出现在我眼前，如果刚刚被击中我就挂了。这还是测试吗？此刻千元看着我感到疑惑，他在我身上感受不到力量波动，却躲过刚刚致命一击。而我知道不能这样下去，必须找回昨晚战斗的感觉，立刻调整呼吸，再次取到规矩。随着我的攻击，挥刀的速度越来越快，我的变化让千元一惊，围观人群都惊呼起来。速度越来越快，就连相机都快无法捕捉到我们的动作。然而我知道这样的速度还是不够，必须更快。下一个10秒来临，千云弯腰躲闪我的攻击，同时伸出一个弹指，一股恐怖的能量宣泄而出，直接命中我的胸膛。我被击飞数十米，直至撞击到教学楼上，整个身体嵌入进去。我猛然吐出一口鲜血，太棒了，太棒了！我的对手是最强觉醒者，如果换成以前，早已经死了。虽然以我目前的实力，不可能通过他的测试，即便如此也没有关系。随即我再次冲向千云，然而此刻千元已经对我失去了兴趣。你的表现让我很失望，该结束了。说着就用手刀重重的给我来了一下。我的视线随即变得模糊。你的实力确实很强，但是那只是针对普通人而已，还远远没有达到我想要的水平。很失望没有看到昨晚那股强大的力量。千元打着电话转头离开。就在这时，一股恐怖的波动从身后传来，我裹挟着强大的能量再次站了起来。还没结束呢，现在才刚刚开始。黄驼小子，希望你能让我玩得开心。他是古代最强觉醒者之一，桂木里一郎，仅凭一根树枝就能杀光上万头怪物。而他是现代公认的最强者，千元曾一己之力平定大混乱，如今借由我的身体展开古今最强之战。千元眼中闪烁着兴奋之光，这正是他渴望的战斗。没错，就是这个。昨晚那股强大的气息再次出现，但为何他似乎判若两人？是某种神秘技能的作用吗？不管怎样，眼前之人已化身为怪物。里一郎对千元的愣神感到愤怒，刀狠狠劈下，速度与力量大幅度提升。恐怖的剑气划过，险象环生，教学楼因此遭殃，学生们四散逃窜。千元对我的变化感到困惑，不仅是因为我速度和力量的提升，而是我原本拙劣的剑法如今却如同身经百战的剑客，能预判敌人的动向，剑法如同激流般变化莫测。这样的实力确实能够击败 S 级怪物。40秒过去了，千元兴奋地挥舞手刀向着李一郎动手。然而李一郎轻松闪避，仿佛这样的攻击只是微风拂面。你的攻击太弱了，李一郎冷笑道，随即发起反击。千元跃起躲避，太厉害，你比我想象中还强。围观的学生们目瞪口呆，不敢相信眼前这一幕。然而看着千元，桂木里一郎却感到无趣。放下所谓的规则来战吧，被束缚的你真是难看，让我见识下你真正实力。说着就再次冲了过去，如你所愿，随即将脚边的石子踢向了武器堆。下一秒，所有的武器漫天飞舞，高高跃起，抓住其中的关公刀。来吧，我们继续。说着举刀劈下，刀光剑影，两人在空中大战了300回。而此刻我的体内，其他英灵们都兴奋地看着热闹。李一郎看起来很开心啊，真是令人羡慕。可惜借用小鬼的身体作为媒介，还无法发挥出全部实力，这样打下去可能会输。而此刻的我看着外界他们两个战斗，眼神专注，不敢放过一丝细节，左突右击，上挑下劈，努力模仿李一郎的动作。我想变强。此刻外界在双方的不断撞击下，武器双双崩断。该死，身体有点不受控制，要到极限了吗？千元兴奋地扔掉手中的断刀，他终于找到了一个能打的对手，未来的路将不再寂寞。还有10秒。李一郎瞥向后方，在那里，随即向教学楼方向跃去。二楼的壮汉一脸茫然，不知为何向自己这边而来。李一郎迅速夺过长刀，借用一下。千元紧随其后，对着教学楼方向就是一群重击。教学楼再次爆炸，但愿那群无辜的同学没事。从烟尘中冲出，两人在墙壁上再次展开激战。教学楼被打得千疮百孔，
青云越打越兴奋，战斗到校长办公室外，想要拿刚刚的扇叶当武器。瞬间李一郎感受到对方气场发生了变化，第一次感到了危机。只见巨大的扇叶被高高举起，重重的砸下，突然一张剑气组成的蛛网浮现，李一郎的绝技碎裂斩，瞬间扇叶被切成了无数块。千元惊讶地看着眼前这一幕，简直太棒了。就在李一郎打算乘胜追击的时候，手中的长刀却分崩离析，而正上方千元裹挟着能量的右手，准备对着李一郎使出最后一击。59秒，此刻在半空中的李一郎已无能为力。就在这巨大能量轰击而来之时，我再次拿回了身体控制权，高高跃起，在我眼中动作变得如此缓慢清晰，手掌轻轻擦过对方的手，攻击也随即偏移。李一郎和千元都难以置信地看着这一幕，而作为代价，我的整个手臂都废掉，但我还有左手，这就是我的最后一击，带着仅剩的力量重重地砸向青云。真正的战斗是强者之间的互相碰撞，从攻防之中不断地寻找获胜的时机，往往只在一瞬间。对于强者之间的对弈，一般不会留下一丝间隙，如同围棋一般密不透风，但是这小鬼居然在那一瞬间把握住，就连我也没看见的那一丝丝机会，对于他来说或许是踏上强者道路的第一步。我带着最后的希望直飞冲天，用最后的力量一拳挥向千元。什么？在我以为稳操胜券的时候，不可思议的事情发生了。只见千元一只手还摆着刚刚攻击的姿势，而另一只手居然能在这瞬间抓住我挥出的拳头。可恶，就差一点点，就这么结束了。然而在我彻底放弃的时候，千元却微微一笑，抓着我的拳头，向着他的脸轻轻靠上。恭喜你，合格了。我都惊呆了，还能这样。震惊过后，我虚脱的晕了过去。全校同学见到这历史性的一幕都欢呼不已。那个万年吊车尾居然打中了最强者千元。当我醒来之时，惊讶地发现竟然是千元的同伴灵正在帮我疗伤。你最好先别动，你的手臂伤得比较重。还有，恭喜你通过了测试。听到这，我惊讶地坐了起来。合格了，我真的有打到千元吗？这么快就忘了，有点过分哦。原来千元就在旁边微笑地看着。你确实合格了。然而我回想起来，能跟千元打得有来有回的那个是李一郎，而只有最后那一击才是我自己。然而还被千元轻松挡住了。这时千元却说他最后那一击躲避得太棒，我这是被认可了。还有这个测试合格后会有什么事情？我不是说过了吗？只要合格了就让你成为我们的同伴。然而旁边的林似乎对这词很不满。同伴？此刻我一脸懵逼，你之前好像没说呀。千元看着教学楼上的众人，表示这里不是说话的地方，晚上我去你家详细交流关于我们的真正敌人，到时候很想知道你会如何选择。晚上我躺在床铺上回想千元的话，我们的真正敌人，自从恶魔之塔出现后，大量的异次元怪物从中飞出，我们的敌人不是那些怪物吗？除此之外还有什么？正在我胡思乱想的时候，楼下传来动静，是千元来了。我立马下楼准备迎接，然而看到是却是老妈躺倒在地上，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只见一个男人正坐在我家厨房，吃着老妈忙活着一天的晚餐。你是谁？对我妈做了什么？很高兴见到你，我叫灰谷无郎 ，S 级觉醒者，是千元那家伙的同伴。你赶紧收拾好行李，我们马上前往根据地。然而我才不管他说什么，愤怒地挥出拳头，猛烈一击却是什么也没有打到，灰谷却悄然出现在我背后。你这是怎么了？我可不喜欢开玩笑哦。听着对方戏谑的话语，玄关地板上躺着的母亲回想起小时候的点点滴滴。从小我的父亲就离开了人世，是母亲一个人辛苦把我养大。为了庆祝我通过了考试，今晚特意煮了丰盛的晚餐。我转头狠狠看下对方，我再说一遍，你对我妈做了什么？而印记空间内，初代英灵都看着眼前这一幕。这就是现代的 S 级觉醒者，作为小鬼的对手刚刚好。作为我们的宿主，让我们看看你如何应对。我只因为被附身了一次，却学会了所有职业的技能。晚上我在家发现老妈倒在地上，而家里不知什么时候多了一个人。你说的是你妈妈呀？你猜猜怎么样？可爱的小不点，生气了，说着举起手刀就向我劈来。我冰冷地看着，抬起手来就轻轻接住，一个旋转，手臂向下甩动。灰谷难以置信地看着自己失去了平衡，然后直直地飞出了窗外。印记空间的英灵看到这一幕也是惊讶，这不是我的绝技神之手吗？没想到这小鬼就见过一次就学会了。灰谷一个翻身重新站起来。刚刚怎么回事？难道是太极？感觉被自己的力量甩飞出去。情报上不是说这家伙只会剑术，而且非常莽撞。我光着脚从碎石中走出，浑身包裹着强大魔力。我再给你一次机会回答我的问题，你到底对我妈做了什么？哎呀，你现在的表情我很喜欢，告诉你也无妨，是毒，剧毒无比且无药可救，运气好的话还有机会留下遗言。我想知道你为什么要这么做，你不是千元的同伴吗？你是傻瓜吗？你不是我的同伴，只会变成我们的木偶，像你这么天真的人很容易被人抓住弱点的。就在这时，我的脚被踩中，下一秒灰谷就对着我的脸颊上挥出一拳。虽然我及时的拉开了距离，但是脸颊上还是被划出了一道伤痕，随即伤口处布满了毒素。原来灰谷指甲中
补满了据点，名为幻想重补，只要一分钟毒素就会入侵全身，到时候神仙难救。获得解药的条件是加入组织，否则就去死吧。没办法，我只能对着印记空间内说道，药师之王瓦兰塔，等会可以告诉我解毒方法。听到对方肯定的回答后，我对现在的毒素就没放心上。如今我体内居住着这世界上最强的仙族，不管是哪个职业都到达了巅峰，所以你对于我来说一点恐惧的理由都没有。灰谷见我依旧表现得如此淡定，没有一丝即将面对死亡的恐惧，感到愤怒无比。我要让你见识下真正的恐惧，这一击剧毒会让你生不如死。我侧身躲过，而我身后的树木瞬间枯萎。在我的一套连招下，灰谷节节败退，被逼急的他双手并拢，对我使出最后的杀手锏。然而这一招对我没用，我轻而易举的就破开他的攻击，直击他的腹部，随即对着灰谷使出龙爪疯狂攻击，接着是连根拔起，一个上抛，灰谷被狠狠抛上了高空。我抬起手起，指尖不断的汇聚着能量，噼啪作响。真理魔法，去死吧！灰谷现在都难以置信，这是为什么？我的毒为什么对他一点作用都没有？下一秒，空中绽放出耀眼的光芒，众阴灵都目睹了这奇迹般的一幕，大家都看见了。这小鬼只是被我们附体过一次，居然就把我们的技能学去，这就是虚无印记的力量，真是太强了。如果把它培养起来，学会了我们所有人的能力，那将是人类前所未有的高度。你敢相信原本害羞腼腆的药师之王附身男主身体后就发出猥琐的笑声，在男子的下方指指点点。一群黑衣人在城市上空飞奔，速度行动确保在千元他们赶来前完成任务。组织已经开始行动了，我们也不能落下。你好啊，这时千元突然出现在身后，你们已经是最后一批了。说着就伸出手指，就来了一击脑瓜崩。领头之人就在惊恐中见了上帝。解决完后，千元连忙打电话询问林那边的情况，而林也正好赶到我家上空。然而他惊讶地发现，我好像来晚了，那个 S 级的觉醒者已经被解决了。千元也赶到了我家，看着我完好无损，开心不已，连忙询问是否有人中毒，他这边可以帮忙解毒。然而已经没事了，我母亲现在已经安然无恙，正躺着沙发上休息。而空间中的李一郎却吐槽道，怎么会没事，刚刚要不是瓦兰坦及时调配出解，他们两个都已经见上帝了。原来在打倒敌人后，瓦兰坦立马附身控制我的身体，在灰谷身上提取血清。看事情都解决了，千元连忙向我道歉，原来我白天和千元打斗的视频被传开，因此我被很多组织盯上了。千元之所以来晚了，就是在解决这些组织的问题，而地上这个 S 级觉醒者根本不是千元的同伴，只是想冒用千元的名义带我离开。这时林突然冒出，表示任务已经完成，只见之前战斗所破坏的建筑居然已经恢复如新，那我们就进去谈谈正事吧。关于你今后的选择，我不同意，那太危险了。千元正在劝说我妈让我成为他的同伴，并前去他那里训练，而我却兴奋无比，能成为最强觉醒者的同伴也就离我的梦想更近了。从小我都为此努力，不管受了多重的伤也不曾改。我无法保证他绝对安全，但是你也想看看变强后的他吧，成为不亚于英雄们一样高度，完成自己的梦想。经过一番劝说后，我妈终于还是同意。第二天我就拿着行李出发了。老妈，我走了，照顾好自己，过年的时候记得回来。瞬间心中涌起一股不舍，泪水几乎要夺眶而出。然而当我在车上打开老妈做的便当时，我再也控制不住，眼泪不断涌出。一路无言，很快我们就来到了大山之中。我们到了，这是一所被国家认可的觉醒者部队预言组织。我看着眼前的建筑惊叹不已，而此刻二楼窗户上一名男子正盯着下方，又有新人来了。只见房间中聚集着五个人，似乎对新人都有不同的想法。两名女子对新人表现得漠不关心，而黄发似乎很开心能有新同伴。而红发男子走到窗户旁，同伴吗？那就让我亲自来确认一下他是否有那个资格。我在觉醒测试中通过英灵附身作弊的行为成功得到了最强觉醒者千元的认可，千元邀请我成为他的同伴，并一起来到他们的预言组织。我拿着行李看着这基地惊讶不已。就在这时，空中突然出现一个人影，看招不错呀，能正面接下我这一击，看来还是有点意思的嘛。说完一个后跳稳稳落地，请容我做个自我介绍，我叫燕太郎，是预言组织的一员，和你同期哦。我看着眼前这人一脸懵逼，而千元站在旁边欣赏着眼前的这一战。下一秒燕太郎再次向我袭来。话说你刚刚说的同期是什么意思？还不知道啊？那我一边战斗一边给你说明。首先是关于预言部队的创立。你还真要一边战斗一边解说啊，这不是很好吗？节省时间。话说你叫什么名字？神指蛮蛮。那么蛮蛮，那我就跟你说下，你知道觉醒者的工作吗？不就是消灭从空间裂缝中冲出的怪物吗？答对了。但你知道除此之外还有什么吗？十年前的万魔宫大混乱，五年前的九州大灾变，你知道是什么原因吗？难道不是大裂缝造成的吗？对，这就是你在训练学院中所能知道的原因，但这只是对外公布的假象罢了。
真相是，这些都是来自异次元的入侵行动。数百年前，恶魔之塔突然出现，就是来自异次元的第一次入侵。而到如今，背后之人在不断对我们世界进行试探，原因不明。但是如今这个年代，觉醒者比塔时代弱了很多，拥有堪比先祖们能力的觉醒者少之又少。为了抵御异次元入侵，于是就有了预言部队。那些拥有预知能力的人，每当发现灾难再次出现，被选中之人就要迎头而上，解决危机。而我们就是被选中之人。从今天开始，你也是我们中的一员。能连续挡住我的飞踢，同期中你也是第一个。欢迎来到预言部队。就这样莫名其妙的战斗过，我得到了对方的认可。同期的其他人正站在房里，目睹了刚刚发生的事情。然而下一秒，他们突然消失不见。看来不亲自验证，他们是不会认可的。彦太郎热心的领着我前往宿舍。夜晚，我坐在床上，思考着白天彦太郎的话：我真的能战胜异次元的幕后黑手吗？一股不安笼罩心头，不要胡思乱想。众英灵们突然出现在我眼前，你现在能做的就只有不断变强。我们商量好了。决定把你培养成人类最强觉醒者，不管是那个千元，还是我们这些初代觉醒者，都没有成为人类最强觉醒者的资质，而你可以作为我们所有初代觉醒者的弟子。你敢相信吗？106位英灵要同时收我为徒，想把我培养成人类最强觉醒者。我感到很惊讶，之前明明只是想要我的身体，如今为啥全部改变了主意？那是因为你的身体只有一个，想要得到，那我们必须干掉其他人。没有谁能保证自己能在这大混战中取胜，而看到你和 S 基督王的战斗，你居然能一一使出我们的绝技。尽管在威力和精度方面上有不足，但基本技能已成型。虽然不知道是不是虚无印记的效果，但可以肯定的是，你的天赋是吸收力比任何人都要强的能力。所以我们改变了主意，比起获得身体，培养你会更有意思。听着李一郎的话语，眼泪不知何时夺眶而出。三年里，我被认为没有任何才能的废物，从来没有人对我抱有希望，有的只有欺凌和嘲笑，甚至连名字都不曾被人记住。这样的我曾以为已经没有未来。然而，先是千元对我实力的认可，如今初代英灵们又说我有成为最强觉醒者的资质。真的可以吗？在我的人生中发生这么开心的事情，真的好吗？我憧憬的先辈们对我有这么高的期待，多年的委屈如同泉水般化作泪水涌出。就这样，我成为初代觉醒者的徒弟。从李一郎那得知，我的虚无印记中时间和空间都变得很虚幻，特别是我睡着的时候，时空的使用要比现实更自由。从现在开始，我必须一边睡觉一边训练，且每天要在虚无印记中训练100小时，属于我的修行开始了。拜托了老师们。第二天，我一早起来就碰到了一起洗漱的彦太郎，看到我无精打采的，打趣道：昨晚是不是没有睡好？然而当他仔细望向我时，他惊讶地发现我今天的气息发生了变化，魔力在身周缠绕。下一秒，彦太郎就向我飞踢而来，而我只是轻轻弯腰就躲过去。肚子饿了，我先去食堂了，说着我就离开了，留下彦太郎一脸疑惑。他刚刚的脚踢速度比昨天的更快，然而我却更加轻松地躲过去。来到预言食堂，彦太郎领着我坐到了长发少女的对面。当我看清楚对方的面容后，才发现这不是昨天在屋顶上围观中的一位吗？对方好像对我很不友好，对我的自我介绍也熟视无睹。新来的，你的名字我没打算记住，不过我认可了你，自然会叫你名字。现在我接到了一个预言任务，有胆量就跟我来。在浩瀚的历史长河中，人类意外发现了一本被誉为毁灭之书的古老预言典籍，而这是人类发现的最早一本预言之书。这本书的笔记虽显稚嫩，却详细记载着未来80年间世界将面临的重大灾难。每个预言若成真，都将给世界带来毁灭性的破坏。1945年，当人类深入南极大陆，在厚厚的冰层下3000米处，这本神秘的书籍重见天日。当探险家巴纳德·罗素翻开书页，第一行字便映入眼帘：你好，巴纳德。1945年3月17日11点35分，天气晴。探险家巴纳德发现毁灭之书，这一发现震惊了世界，人类决定相信书中的预言。月球背面，宇宙巨幕，攻击性病原菌。每一个预言都如同悬在人类头顶的达摩克利斯之剑。为了阻止这些灾难的发生，人类成立了专门的预言组织，对每一个线索进行收集与分析。预言中的灾难被分为4个等级：三级，一个或多个地方的破坏；二级，一个国家或者大陆的大范围灾难；一级，能影响全球范围的剧烈变化；特级，确定了能摧毁世界的大灭绝；特指毁灭之书中的预言。受长发少女的邀请，我和彦太郎加入了此次预言任务。三人小队迅速抵达目的地，只见街道中央裂开了一道中等规模的空间裂缝。我们三人径直朝空间裂缝处走去。凯莎见我们到来，连忙劝阻道：这里很危险，普通人请立即离去。今日的预言为三级，空间裂痕是中等规模，预计是 B 级。根据三级书籍黄色诗篇中的预言，裂缝将会越来越大。下一秒，裂缝真的扩大了许多，从中走出数头 A 级狼人。凯莎随即摆出战斗架势，对着魔物方向就是一拳。然而数量太多，现场的众多觉醒者还是不敌，只剩下凯莎一人艰难抵挡。而空间裂缝中传出更加恐怖的气息。就在凯莎为此犯愁的时候，看见我们三人朝着战场中央走去。只见长发少女轻轻地抬起手，最高的炼金术水银之枪，
瞬间击穿了数头狼人，彦太郎也紧随其后，使出留步一击的狼人，实力之强令凯莎都感到震惊。此刻相比，凯莎这个 S 级觉醒者更像是普通人。空间裂缝中的邪恶气息愈发强烈，只见裂缝处一只恐怖的魔物即将冲出，居然是 S 级以上的魔物，兽人雷奈尔，等级 S 加。彦太郎和长发少女立马发起了攻击，然而两人的攻击却毫无效果，看来普通的物理攻击很难对这魔物造成伤害。与此同时，魔物向着长发少女的方向袭来，就在他打算凝聚水银防御时，我立马站到了他的前，用手掌挡住了魔物的冲撞，接着一股强大的力量从手掌出发，穿透进魔物的身体中，随即发生了猛烈的爆炸。众人看到这一幕都目瞪口呆，一击就打败了超 S 级的魔物，果然今天早上的不是错觉，蛮蛮在一个晚上的时间变强了。我感受着自己身体的变化，这是昨晚训练圣拳的成果，穿透外层的防御，从内部进行破坏。我开心地看下后面的少女，现在可以告诉我你的名字了吧？他微笑道。小恭喜。这个世界存在着各式各样的预言之书，而人类为了阻止预言中的事情发生，成立了一个国家级别的预言组织，并将预言分为四个等级。三级，一个或多个地方的破坏。二级，一个国家或者大陆的大范围灾难。一级，能影响全球范围的剧烈变化。特级，确定了能毁灭世界的大灭绝。目前特指毁灭之书中的预言。每当预言发生，组织就会派遣被选中之人前往解决危机。今天，小公西邀请我们参与此次三级预言任务，迅速将空间裂缝周围的魔物清理干净。他们两人熟练地站在裂缝处。新来的，我们打算进去了。在一旁的凯莎听到这话，吓得不轻。裂缝里面可是异次元，情理之点。然而我没有一丝犹豫，径直地向裂缝处跑去。随着我们三人的进入，凯莎都看呆了，对于他来说根本没有勇气踏进空间裂缝，他们难道就是传闻中的秘密组织？来到空间裂缝中，里面就有无数头狼人向我们袭来，而小公西打这些狼人已经轻车熟路，只是一击万箭齐发就瞬间秒掉了他们。我和彦太郎在后面轻松叹息。就在这时，一头狗熊出现在小公西面前，彦太郎立即上前帮忙抵挡，轻松戏耍这只笨熊。一套华丽连招过后，还不忘摆出一个帅气的造型。我看准时机，模仿彦太郎的攻击，给狗熊又来了一套一模一样的连招，对着彦太郎调侃道：是这样子吗？很快我们解决一路上的杂兵，一路来到裂缝空间的最深处，一个庞大的身影从天而降。 Boss， 失明的牛头人，等级 S 加加加。小公西毫无畏惧，立马发出了攻击，至高的炼金术师。只见牛头人脚下出现了一道炼金术魔法阵，黄金炼成，瞬间无数把黄金宝具从中飞出。小公西不断消耗魔力对牛头人进行压制。彦太郎看到这华丽的输出，瞬间会意，正打算上前给牛头人致命一击，然而在后面的我看得很清楚，小公西的攻击对牛头人毫无效果。在他们对我表示疑惑时，牛头人动了，看到这一幕，两人都难以置信。牛头人毫发无伤地站在他们面前。炼金术师刀柄在我身后浮现，可惜了，这么优秀的人才啊，那个姑娘能在这个年龄，居然能在炼金术上的造诣能达到这样的高度。只可惜使用方法不对，这个 boss 的物理抗性是百分百。蛮蛮，借用下你的身体，让我来为那个姑娘示范下真正的炼金术。随即来到小公西旁边，凝聚出大量水银，水银炼成，瞬间牛头人的下半身就被水银包裹。看到这一幕，小公西惊讶不已，你怎么会炼金术？而且你在做什么？物理攻击对那魔物无效，愚蠢的家伙，你的炼金术还是太年轻了。物质有三种状态，能造成伤害的不一定只有固态，比如沸腾吧。只见牛头人身体变得通红，嘴里冒出大量滚烫的水，伴随着大量蒸汽吹拂而来。就这样，一头超级 boss 竟然就这样被活活烫死。我的第一次任务就这样顺利完成，黄色诗篇中记载的三级预言被成功阻止，此次任务也顺利落下了帷幕，击败失明的牛头人达成。男人只是因为秒杀了一头豹，竟被紧急派去调查神秘的小镇。在这个世界中，每个人的能力都源自手上独特的印记，决定了他们的职业道路。有操纵魔法的魔法师，有力量超群的武者，还有擅长刀剑之术的剑客。而如今我却能使用出多种能力，这让小公西感觉不可思议，也因此承认了我的实力。离开空间裂缝后，我们就打算回去提交报告，给众人留下帅气的背影让人仰慕。很快就回到了预言组织本部。当我们来到研究室第三会议室时，发现这里已经有人了，正是同期中的红毛，当初站在中间的那位。既然人都到了，那大家都一起听听吧。随即丽园市长打开分析小组送来的影片，只见影片中只有一个烧得通红的物体，这其实是一本预言之书，它被发现于被烧焦的火山带，一直被搁置至今。经过 X 射线和 AI 的最新技术，已经破译了一部分内容，其中有一条关于岛国的预言。听到这，众人都十分震惊，因为已经很久没有发现全新的预言。由于所有的正式成员都外出了，所以我想拜托四位去帮忙调查下，详细情况已经发送到你们邮箱，请各位立刻出发。因此我们就稀里糊涂地接了此次特别任务。关于此次预言信息及时，任务等级位置，而主要做的只是调查，出现任何意外情况请确保自身安全。
必须等待正式成员前来再行动。由于目的地比较远，大伙基本都在车上睡着了，只有小公西强撑着，最后还是抵挡不住身体传来的困意，很快就睡了过去。然而当他再次醒来的时候，车上只剩下他一个人。小公西气冲冲地跑下来指责众人，你们这群人到了为什么不叫醒我，快看前面。小公西这才反应过来大家的反应不对劲，连忙看下前方，只见一个巨大的魔字形成的魔法阵笼罩在这片区域的上方。我们还是来晚了，预言已经发生了。根据资料上描述，这水晶柱中的骸骨应该就是那23位村民。此次预言和30年前歌山消失的公寓很接近，那次预言差一点打开了异次元通道。就在这时，紫色水晶发生异动。就在这俩怂货在犹豫该怎么办的时候，红毛立马站了出来，表示就由他阻止吧。这是把市长的警告给无视了呀。突然一股强大的魔力从他们身后爆发，没错，就是我。在天才面前似乎没点实力都说不上话，我觉得可惜，就由我们前去阻止此次危机。其他三人没想到我一个新人会这么说，希望你不要成为累赘，跟我来。说完红毛就跳了下去。就这样新人达成一致，纷纷跟上。而印记空间中，初代觉醒者看到外界的状况感慨，这气息真令人怀念，一股禁忌之术的气味。美丽的月色下，一块墓碑前，一只手破土而出。古代男子只是用鲜血写了一个魔字，就将自己复活在现代社会。传说在很久以前，有一名觉醒者是当时的妖术师之首板东静纪，然而他却在太平盛世残杀了大量平民，最后败给了同是觉醒者的阴阳师。在逃亡中，他来到了一个村庄，将整个村子屠戮殆尽。虽然我失败了，但是总有一天我会再次复活，君临这个世界，成为吞噬所有生命的魔王。用血液刻画的魔阵献祭阵中所有生命，复活到现实。我们一行四人作为新人，本来只是前来调查此次预言的，但是没想到现场情况如此糟糕，我们就自作主张前往阻止。 BOSS 板东竞技等级未知，只见板东站在月色下，熟悉着刚刚复活的身体，力量还没有完全恢复，看来是祭品的数量不够。就在这时，我们四人从背后冲出，对着板东使出各自绝技，然而对于他来说来得正好，我的食物好像有了。下一秒，男子手臂一挥，自己就瞬移出攻击范围，同时我们脚下出现了一个魔法阵，瞬间被恐怖的爆炸波包围。烟尘过后，幸好大家都没有大碍，但是我发现了不对劲，立马提醒空中的二人小心脚下的魔法阵，然而还是晚了，无数血手缠绕着他们，使得他们无法动弹。就在板东觉得稳操胜券之时，我突袭到他身侧，一套连招过后，我都怀疑自己的眼睛，对方居然只用了一根手指就接下雷击。就在这时，黄毛看准机会使出剑技金斩花，只见无数刀刃从四周刺向板东，可惜还是被轻松躲了过去。你不会以为这样就能打败我吧？我从没想过这种程度攻击就能打倒你。下一秒，黄毛举起长剑对着地面重重刺去，秋季更多的剑雨袭来，然而板东对于这一击没有一丝恐惧，华而不实罢了。下一秒，板东就对着红毛冲去，看来你就是他们中最强的。我在一旁看着两人的交战，不知该如何是好。板东给我的感觉就跟千元和李一郎一般，深不可测。就在这时，小公西和彦太郎也爆发全力，周身的血手被一一震开，两人立马冲去帮忙。碍事的家伙只是向后轻轻挥动手臂，三个不同颜色的魔法阵就出现在他们面前，随即出现三头是神骸鬼。小公西和彦太郎本想一击解决掉他，然而全力一击下，他们居然毫发无伤。这些家伙居然跟失明的牛头人同等级别。绿色的骸鬼来到我面前，我这是被小看了，现在没有人能帮助你。听到这话的红毛像是被刺激到，一刀挥出，血液飞溅，板东身上留下深深的伤痕。有帮助的必要吗？我一直都是独来独往，我一个人就足够解决各种魔物，这个世界上可以依赖的东西只有自己的力。板东看着自己身上的伤痕，表示很认同红毛的说法，根本不需要什么伙伴，全部都吃掉就好了。说完瞬间变得更加狂化，疯狂向红毛攻去。就在节节败退时，飞奔而来，板东看到我的到来，难以置信，自己召唤的是神，居然只剩下下半身站立在原地。下一秒，我的拳头也到了，板东被我狠狠地击飞出去。红毛木讷地看着我，同伴吗？就由我们一起来打倒他。你敢相信这个外表美艳的少年竟然是个活了千年的老怪物，企图将我们当作他的盘中餐。我一拳将板东击飞，站在红毛身旁，决定共同面对这个敌人，一个人是无法战胜他的。彦太郎和小公西都被海鬼缠住，一时半会脱不开身，如今只能是我和红毛可以共同对付这个。
我只是学习了火球术和剑法，就自创了一套组合技能火焰剑戟。一边是从千年前复活过来的妖术师，一边是刚刚起步的天才萌新。你觉得满满能战胜那个妖术师吗？不知道，他不是鲁莽之人，在睡觉之时都会抓住每一次修行的机会。战场上，板东的断手已经重新接上，我们的交锋正式开始。一旁的红毛看着战斗，震惊我的变化，想起之前的话语，心里对同伴的感受正在悄悄发生改变。妖术，阵脚，你这小毛孩会的技能还挺多。一阵爆炸过后，碎石乱飞，我立即使出在印记空间中学习的技能步法，近光反射，瞬间来到板东身后，对着板东脑袋就是一刀法，只可惜还是被躲过去，仅只是擦伤了脸颊。当我再次袭来时，已经错过时机，攻击被挥手挡下，下一秒脚下出现了巨大的魔法阵，猛烈的魔法能量炮随即爆发，我从烟尘中飞出，立即调整好状态。我相信只要我能将师父们教我的灵活运用在战斗中，我就一定能获胜。板宗看着手上的伤痕难以置信，剑术、体术、魔法、步法，这小鬼还有什么不会的？虽然每样都没到精通的地步，但是都运用得很熟练，就感觉所有技能融为一体。英灵们都震惊地看着眼前这一幕，没想到小鬼的成长这么快，但是只是这样还不足以打败这个妖术师，让我们好好玩玩。禁术，下一秒，整个区域火光冲天，小公西感受到来自上方的危险，跳开的同时，一只巨大的骨头砸了下来。众人惊讶地看向了上方，只见一只巨型骷髅突然出现在面前，而板东双手合十地站在骷髅头顶，玩得好开心啊！就到此为止吧。下一秒，巨大的骷髅手向我拍来，英灵们看到这一幕，连忙叫我快跑。还是不行吗？现在的我还是不够强，但是我不甘心。突然，脑海里响起了梅雷斯的叫唤。学习魔法要循序渐进，首先是初级魔法火焰，而李一郎所教的剑法讲究的就是一击斩断。挥剑的瞬间，忘记所有迷茫和恐惧。此刻的我，左手燃烧着梅雷斯教我的魔法火焰，右手握着李一郎教我的剑法，双手慢慢靠近。下一秒，奇迹发生了，我手握的长刀燃起了熊熊。梅雷斯和李一郎看到这一幕都难以置信。我举起火焰长刀，下地狱吧，板东！说完就一刀劈下，扬言断绝。就这样，板东被劈成了两半。别再回来。自创技能是有多简单，首先你要先找一把长刀，然后再随便释放个火焰，两者结合，你的自创融合技就成功了。然后随便一剑，巨型骷髅就被劈开，火焰慢慢降起，而被劈成两半的板东惊讶地看着这一幕。印记空间中的刀柄看到这一幕兴奋不已，原来如此，这太有趣了。蛮蛮的异常之处在于能够使用所有系统的技能并随意切换，如今居然能同时使用两种能力并将之融合，自创属于自己的技能，也就是说未来可能还会更多。听完刀柄的分析，李一郎开心不已，你的未来充满了可能。回到战场上，我已经用尽了最后一丝力量，随时可能倒下，本以为战斗已经结束，然而就在这时，板东断肢处不断冒起血泡，很快被斩断的下半身奇迹般再生。刚刚真是太危险了，如果击中的是脑袋，我真的就挂了。说着就在手里凝聚个黑暗球，我绝望地看着这一幕。就在即将发射之时，一道剑光划过脖子，剑技山春，红毛一刀划过，板东难以置信地看着自己的脑袋飞起，没想到会是你。话未说完，红毛深知补刀的重要性，立即让板东大卸八块。板东在生命最后的时刻却看到了这一幕，只见红毛一个滑铲过来，稳稳接住即将倒下的我。这场景让他想起了过往，在一个寒冷的冬天，极寒交迫的板东怀里抱着奄奄一息的哥哥。哥哥，坚持住，很快就会有食物的。然而哥哥还是走了。桥上载歌载舞宛若天堂，桥下如同人间炼狱。从此就只剩下板东一人。在他消亡的最后一刻，突然感觉一个人虽然很轻松，但是好寂寞了。就这样，曾经最强的妖术师彻底消失了。燕太郎和小宫西这时才跑过来询问我们的伤势，大家都活着，真是太好了。就在这时，异变发生，只见空中的结界出现裂痕，整个结界将会在内部崩碎，产生的能量足以吞噬整个小镇。除了我已经晕倒过去，其他三人同时摆出攻击状态，打算在结界崩碎的瞬间使出最强一击，希望能将冲击减弱。这时我的身体动了，高举长刀凝聚力量，其实是李一郎再次控制我的身体。蛮蛮，干得漂亮，接下来就交给我吧。下一秒，结界彻底破碎，一股恐怖的能量直冲四人。同一时间，在结界外的不远处，三名男子正朝着这里打。看到结界彻底破碎，三人都停了下来，看来我们来迟了。就在这时，一股蓝色的能量冲天而起，李一郎的全力一击冲开了结界的能量。三名男子难以置信地看着这一幕，好厉害的剑神！来人正是前来救援的正式队员，预言组织苏方队队长。主角团打生打死才勉强解决一个准一级预言，而千元只是简单的一个螺旋纹就将超级预言给消灭了。在秘鲁的上空，千元正坐在飞机上，等级不明的预言居然被信任击破了，那真是太厉害了。
而电话的另一边正是之前前往支援的苏方队队长苏方成，此刻正站在一只无头巨龙面前，像是刚刚结束战斗，最终确定等级归为二级，但是潜在的危害我认为相当于一级预言。飞机上的千元听完后开心不已，在看不到的地方大家都在悄然成长。还有就是这次预言任务做出最大贡献的是刚刚加入不到两天的神指满满，听说是你带他来的，想问你一下他是什么人。听到这的千元微微一笑，终结所有预言的人说不定是他，我们一直期盼的存在。对面的苏方队长感到吃惊，你对他有那么大的期待吗？如果你不介意的话，要不要亲自去确认下？你快回来吧，我现在感觉好无聊，果然没有你的话是没法分出胜负。千元听完哈哈大笑起来，然而这时耳机中却传来不合时宜的声音，目标出现了。只见飞机的正前方出现了一个巨大的身影，超级预言太阳落山的时候 Boss 自杀感染源伊施塔姆。这时怪物眼睛猛然睁开，一股恐怖的威压覆盖住整个天空，然而千元依旧淡定地打着电话，阿成我这边要忙了，说着手中凝聚出蓝色的螺旋纹，正是千元的绝技神旋风。画面一转，我从昏迷中醒，发现自己躺着病床上，通过旁边的工作人员得知这里是预言组织的医务室，自己已经昏迷了好几天了。就在我还没有回过神来时，发现对面红毛正坐在那。你不会一直坐在这里看着我吧？变太郎和小公西呢？从红毛那得知，自从任务回来后，他们就一直待在训练室，似乎很不甘心自己在任务中的表现。就在这时，红毛问出了自己最想问的问题：你到底是什么人？最后不管是斩杀巨型骷髅，还是冲散结界爆炸的，你的力量都是压倒性的。刚进来两天，连续击败了三级预言和潜在一级预言中的 boss， 还有技能的种类。最夸张的是最后的熔火，我至今都没有听说过。我到底该怎么办？红毛似乎很想像我一样变强。然而这时候突然苏方队长闯了进来，红毛看着进来之人惊讶不已，哥哥你怎么会来这？然而苏方队长并没有打算理会自己的弟弟，径直的从红毛身边走过来到我的病床前。我还在疑惑来人居然是红毛的哥哥时，一刀剑光闪，苏方队长突然向我发动了攻击，幸好我及时躲了过去，跳到了后面的天花板上。我严肃的询问道，你这是在干什么？这不是一般的研修生能避开的攻击，你合格了。听到这话我一脸懵逼，这时对方却一脸严肃道，我是预言组织苏方队队长苏方成，神指满满，鉴于你的杰出表现，让你暂时加入我的小队。听到这话的我还没有太大反应，然而红毛却难以置信，连我都还没有得到哥哥的认可，如今满满却被哥哥亲自来邀请。红毛一脸沮丧地站在那里一动不动，心中似乎把我记恨上，而我却一脸懵逼地跟着苏方队长。而训练场这边，练太郎和小公西正在疯狂对练，地板上堆满了小公西用炼金术炼成的兵器。可恶，当时的我们居然一点忙都帮不上。就在这时，一个身影出现在门口。不错嘛，这么努力训练。千元像是刚刚度假回来，带了一堆特产分享给大家。千元先生，然而一声咆哮就把所有特产吹走。看到千元回来的二人连忙跑过去，搞得千元都一脸懵逼。我只是离开了一周而已。然而练太郎和小公西一脸严肃，我们想要变强，再也不想输给神指满满。看着一脸认证的二人，千元感慨万分，这些孩子前几天还在闹小孩子脾气，没想到眨眼间就彼此点燃了火，然后一脸开心的答应了他。这时门口又来了一位，让我也加入吧，拜托您了。我只是睡了一觉醒来，同期的伙伴都开始视我为劲敌。燕太郎和小公西从红毛那里得知我已经加入了苏方小队，成为了正式成员，两人都感到很惊讶。而千元似乎想到了什么，这好像是我上一集给阿成的提议。而此刻的我正跟在苏方队长身后，从他那得知明天就有任务，一早就得出发。突然苏方队长停下来叫住我，神指满满，你和真治很熟吗？这问题把我难住，我们一起才认识两天，只是在板东之战中关系变好了一些。我接了他的剑，他在病床旁陪我到醒来，这应该算关系好了吧。听到我的回答，他也只是淡淡回了句，是吗？而同一时间两个空间，哥哥他根本不在乎，我真的很担心真治。就在刚才他只是瞥了我一眼，就在刚才因为伤痛的不忍看下去，想要让哥哥看到我，只有拼命变强，不管你能力强弱，我只希望你平安就好。听到苏方队长对真治的关心，我不禁感慨道，你们兄弟关系真好啊。而苏方队长骄傲的回应，当然了，我总有一天能打败哥哥，弟弟可是我最重要的亲人，我还一厢情愿的觉得他们兄弟感情真好。在预言组织内部存在几个正式战斗小队，以少数精锐为宗旨，固定在最小的七人小队，在直接战斗中互相竞争，最终获胜方将被冠以最强之名。飞机上苏方队的君山尊给我介绍着，我们这个队伍的战力苏方队长占了九层，所以啊，你也不要因为临时加入就逞强，一切交给苏方队长就好了。而我一边听着前辈的教导，一边不停地跟燕太郎他们发信息。君山尊看到我这样子气愤不已，然而他不知道的是这消息有多重要。另一边收到消息的小公西和真治都气炸，只有燕太郎还比较淡定。一旁千元好奇地凑上前来，只见手机上写着，变得更强的一点建议燕太郎篇，变得更强的一点建议小公西篇，变得更强的一点建议苏方真治篇。千元好奇地翻阅里面具体的方法，这是配合三人各自能力和习惯的具体指导。
连我都自叹不如啊。仙缘转向三人道，真是收到了一份了不得的礼物，要做还是不做你们自己决定。然而虽然很生气很不甘心，三人都决定按照上面的训练自己，洗完头等着吧。神旨满满，飞机上我十分感谢师傅们的帮助，消息终于都发送完了。很快我们此行的任务目的地到一处被冰封的雪山上，此次预言任务等级一级，全球冻结。此次灾害会让地面不断结冰，冰冻的范围将指数性扩散，如果放任不管，在不久的将来蓝星将全部冻结。这种灾祸正在世界各地同时发生，甚至在一些国家的城市中引起了大骚动。苏芳对副队长香追真鱼感叹道，比报告中扩张的还快，看来我们得抓紧时间了。直升机能靠近的极限也就到这，我们从后舱跳下去，前往不要把祸害带到村子。请大家牢记苏芳对三原则，一，以速度为宗旨，二，攻势绝不松懈，三，劣势扭转乾坤。我静静地站在后面，回想起板东那一战，最后还是依靠李一郎的力量才化险为夷。这次临时入队是向正式队员学习的绝佳机会，这一次一定要靠自己的力量完成任务，就这样跟着他们一同跳了下去。然而这次任务将成为我一生都难以忘怀的挫折。谁能想到一个全球冰封的一级预言，随便一个显灵就是加加加等级的。苏芳对众人来到预言所在现场，这里已经完全被冰雪覆盖，目前气温是零下37度，比报告中的还低。我感到疑惑，询问俊山，这次的全球冻结预言也是在预言书中记载的？不是，这是拥有预言感知技能的人所感知到的预言，这种事虽然还挺多的，但是被归类为一级预言的还是头一次。这时副队长走过来，很紧张吗？不用太担心，虽然你是第一次接触一级预言，但要相信自己可以的。就是嘛，放松放松，预言组织在岛国有八支正式行动，而苏方队的一级预言击破数量可是第一哦。副队长见俊山没脸没皮的样子，连忙大吼道，也不能太放松了，该有的警惕还是要有的。就在这时，俊山气场发生了变化，在我的雷达上发现了敌人。这时我才发现，俊山的手指处居然连接着数条金色的能量丝线，魔物在二点钟方向，距离我们200米。下一秒副队长就行动了起来，在我面前瞬间消失了，没一会就再次出现在队长旁。在俊山的指定地点发现大量魔物，推测等级 S++， 数量大概30只左右。听完副队长的情报后，苏方队长立即下令全员扫荡，下一秒其他队员全体冲锋，双方就交战在一起。我惊叹地看着这一切，不管是情报收集还是与魔物对战的实力，这些人都是一流的正式队员。我突然也想上前与他们一起战斗，在得到队长的许可后，我立马进入战斗状态。我解决掉眼前这只魔物后，突然发现另一边的情况好像不对，只听见副队长大喊道，小心那家伙，有一只强大的个体混在其中。我当机立断，再次使用我的融合技能阳人断绝，那只魔物发觉危险时已来不及躲避，瞬间就被我切成了两段。俊山回头惊讶地看着我，副队长也投来赞赏的眼神，不错嘛小家伙。而苏方队长这边也是轻轻挥动几下，瞬间解决掉剩余的魔物。原来如此，这就是千元所看好的才能吗？夜晚众人临时在一处冰屋中休整，俊山怎样，找到没？很遗憾，至少在10公里范围内没发现到的东西，看来只能先在这里过夜，明天再继续寻找。而此刻我一个人坐在外面的篝火前，想要趁机尝试下能不能学会新的融合技，一只手包裹着雷电之力，一只手凝聚水元素之力，两者相结合。就在这时，身后传来一道声音，你还真热衷于修行，这差点把我吓死。就这样队长的到来让我暂停了休息，我们开始聊起了家常。这是我第一次在野外露营，感觉超级棒。我跟你相反，好想早点回家呀，想念我家的猫猫了，一天不吸猫就浑身难受。队长的话把我吓住了，真没想到苏方队长这么强大的人居然喜欢猫。提到猫后，苏方队长像是变了个人似的，拿着手机坐了过来，开始给我介绍起他家的猫猫。他叫馒头，每天都会把家里弄得乱七八糟，还很傲娇，经常不肯我抱，就像真挚一样，很可爱对吧？跟他在一起的时候能让人身心愉悦，如果和真挚也能这样相处就好。我因为是独生子，不是很明白兄弟间的亲情，既然是你弟弟，那你多关心下他不就好了？兄弟间还是要多接触才能促进感情。也对，这么简单的道理我居然都不懂。就在这时副队长找了过来，你们两个怎么还在这里，要快点休息，明天还得早起完成任务。就这样度过了一个平静的夜晚。然而在同一时间的雪山脚下，一名神秘男子正走在雪地上，正好被在附近警戒的工作人员发现。这座山如今很危险，现在进去会死，难道你是觉醒者，是来这完成任务？而神秘男子只是淡淡的回应，确实是来完成任务，然而不是为了阻止预言的发生，而是让预言成真吧。只见男子手中拿着一本蓝色的预言之书，就这样一个神秘的觉醒者走进了同一座大山之中，这可是很重要的任务。为了阻止全球冻结的预言发生，我加入了苏方小队，成为了临时队员，一起去解决这次危机。在冰封的雪山上，我正在印记空间中接受着师傅们的教导，快两个小时了，靶子不知道什么时候会浮出水面，而此刻的我已经满身是汗，消除杂音，集中精神，想起苏方对众人的强大，此刻的我只想变得更强。成功了，经过一晚上的训练我终于射中了。第二天我们准备继续寻找光，今天一定要完成任务。通过俊山的能力引导，我们很快发现了大量魔物，虽然我们都顺利解决，
但是总是有一种不安的感觉。就在这时，俊山发现了巨大能量在急速接近，极有可能是 BOSS。 下一秒，巨大的人形魔物出现在我们面前， BOSS 神秘的卡尔梅等级位置。苏方小队见状立马行动起来，俊山利用金色丝线将 BOSS 手臂捆绑在一起，副队长对着魔物的脚踝处就是用力一刀，其他队员立刻对 BOSS 使出各自的技能。然而轰击过后， BOSS 却毫发无损。就在这时，我高高跃起，用出了最强融合技能扬言钻。让我难以置信的是，我的攻击丝毫不起作用，而此待我的是 BOSS 猛烈一击。兰兰，你没事吧？太强了，刚刚差点就挂了。你们都退下，交给我。众人见状纷纷后撤，俊山连忙将我脱离战场，只剩下苏方队长一个人站在 BOSS 面前。 BOSS 见状举起两把长刀，对着苏方队长就是狠狠挥去。烟尘过后，苏方队长毫发无损，冷冷地看着对方，你的确很强，可惜你遇到了。一击过后， BOSS 手臂全被砍断，如果可以，我希望队员们能积累打倒像你这样 BOSS 的经验。苏方队员见状立即展开屏障，只见苏方队长摆好架势，火光冲天，瞬间周围全被火焰覆盖，赤光闪。BOSS 就这样被斩成了两半，我震惊地看着这一幕，这个跟我的火焰剑好像，但是比我的强多了。这就是苏方队长的实力吗？很遗憾，到此为止。苏方队长随即补上一剑，将 BOSS 拦腰斩断。我们见状欢呼不已，我们胜利了。然而下一秒，队长的手臂消失了，这是怎么回事？转身看向身后，只见屏障处出现了一个圆形的洞口，而俊山胸前也出现同样大小的洞口。我惊恐地看着这一幕，其他队员也随即遭受到袭击，纷纷倒下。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我们只是组队打个 BOSS， 没想到就在即将获胜的时候，居然被人偷袭。我难以置信地看向自己的身后，俊山胸口前出现了血淋淋的血洞。我连忙上前想要搀扶即将摔倒的他，然而他见状，混蛋，用最后的力气推开我。下一秒，未知的攻击再次将俊山洞穿。怎么会这样？该死，我的雷达上居然没有反应。队长，敌人的位置在。身体慢慢变得冰冷，鲜血染红了雪地，然而攻击并没有停止，再次有队友倒下。混蛋，怎么会这样？全员压低身体，找个障碍物躲避。这是技能攻击。看着地上冰冷的尸体，苏方队长脸上阴沉，断手的疼痛比起现在的愤怒又算得了什么？即使是屏障也无法防御住攻击，这应该是对方技能特性，只要触碰到的东西就会被消除，而且根据攻击方向应该就在这个位置。然而就在苏方队长离开后，刚刚被拦腰斩断的 BOSS 居然再生了。副队长见状连忙振作起来，这家伙就交给我了。然而此刻的我毫无战意地跪在地上，看着眼前倒地的战友，药师之王瓦兰塔，能请您给大家治疗吗？很抱歉，无论什么技能也不可能复活死去的人，拜托了，肯定还有办法。李一郎见我如今的状态，已经没办法继续战斗，接下来就交给我吧。下一秒，李一郎就接管了我的身体，气势瞬间发生了变化。苏方队长这边朝着一个方向飞奔着，俊山的雷达覆盖范围是半径3公里范围，也就是说敌人在这个范围之外，而我的手臂和俊山的身体是被一次攻击同时击中，也就是说敌人在同一条直线上。全力加速下，很快就在不远处发现了目标。只见一名神秘男子双手插兜静静地站在雪地中。苏方队长见到男子就想到刚刚战死的队友，绝对不会放过。赤光闪，一道巨大的火焰直冲神秘男子，一个黑色圆球浮现，斩击和火焰居然都被消除。没想到你能这么快发现我，不愧是最强的苏方队长。如果你的左臂还在的话，那可真的会很好。现在就给我去死吧！说完，男子身边的黑暗球全部爆发，直冲而去。苏方队长重重向上挥起长剑，将地上的雪高高扬起，遮住了男子的视野。下一秒，出现在男子的背后，该死的应该是你。随即对着男子的脖子狠狠挥下。然而没想到的是，自己的长剑不仅断裂，身体还被对方的黑暗球击中。苏方队长你也太大意，看来我离成功又近了一波。该死。男子一脚踢中了苏方队长的伤口，真无趣啊。是吗？下一秒，苏方队长用剑柄处直击男子胸，刚刚狙击我们触发后就停止了攻击，几乎能消除一切的技能，不可能无限制的连发，你肯定也需要消耗大量的。你真的这样认为吗？即使你猜对了，你的劣势也不会改变的。劣势吗？我们苏方队从来不怕劣势，只会越战越强。然后燃起熊熊的火，原本还不断渗血的手臂被灼烧止住了血。是龙神臂，飞檐绝佳，不要小瞧我们苏方队，你这是打算燃烧生命吗？那就来吧。败了败了，彻底失败了。看到地上惨死的同伴，我彻底绝望了，完全失去了战意，接下来就拜托大家了。随即印记空间中的先祖们就接管了我的身体，我周身的气息突然就发生了变化。副队长惊讶地看着我，似乎感觉到了什么。我缓缓站立起来，静静地看着远方，敌人在那边，随即飞速地从副队长身边飞过，只是一击就将刚刚复活的 BOSS 一脚踢碎。此刻正是艾拉森控制我的身体。副队长难以置信地看着我，
而我却没有理会他们，径直的朝远方走去，竟敢欺负我们的徒弟，接下来就交给我们吧。另一边战场，双方正在激战，只见苏方队长举起手中长剑，对着男子使出剑气飞闪剑，数道火焰剑气飞出，男子急忙蹲下躲避，剑气从头顶飞过，直击后方的石柱上，不好办了。即使我用黑暗球将火焰斩击消除，但是穿过的瞬间，火焰斩击还是会重新补去，那么只能拼命了。下一刻，男子甩出两个黑暗球。苏方队长连忙侧身躲避，同时向前逼近，逮住你了。只见苏方队长抓住破绽，一刀砍断了男子的右手。看来形势逆转了。男子不痛反笑，是吗？你是这样认为的吗？说着就对着苏方队长的伤口处就是重重一劈，鲜血喷溅，伤口的疼痛让苏方队长差点晕倒过去。你现在还觉得形势逆转了吗？别忘了你肚子上还有个血洞，牺牲一只手臂对我的战略影响不大，所以是你失败了。其实你的失败从一开始就注定了。说着，男子从背包中掏出了一本预言之书，从这本书中就能证明。苏方队长看到预言之书惊讶无比，你怎么会有预言之书？如果说阻止并破坏预言的发生是预言的防御组织，那么就会有想要预言成为现实的实现组织。我是末世录十二使徒之一昏暗的陶尔夫，来亲自实现这次预言的实现者。苏方队长很不解，为什么要实现毁灭的预言？说了你就会放弃这次预言吗？就在陶尔夫放松警惕之时，苏方队长暴起，对着陶尔夫挥出致命一击，剑光从陶尔夫脖颈处划过，鲜血不断喷出。苏方队长看着对方道：“看来是我获胜了。”然而受到致命伤的陶尔夫却笑了起来：“就玩到这里吧。”说着就从口袋里掏出一个瓶子，在打开瓶子的瞬间，一道巨大的光芒将陶尔夫包裹在其中，耀眼的金光让苏方队长看不清到底发生了什么。然而就在下一刻，一个拳头迎面袭，苏方队长被狠狠地击飞出去。陶尔夫居然完好无损地站在面前，就连被斩断烧毁的右臂也恢复。怎么可能？这是遗物，塔时代遗留下来的重要宝藏，要不是对手是你，我还真舍不得使。陶尔夫再次向着苏方队长袭来，苏方队长连忙挥剑抵挡，然而对于完全恢复的陶尔夫来说，这种攻击完全没用。对着苏方队长一抬挥拳，到此结束吧。说着就再次对着伤口处重重踢拳。苏方队长彻底失去反抗能力，躺倒在雪地上。终于倒下了吗？不行，我还不能倒下。还没有，我还没有。我的家人，我那可爱的弟弟，还有那自恋的千元，还有我最好的同伴，我还有很多重要的事情还没完成。还有我那最可爱的馒头，我想要交给最爱的弟弟，我还不能倒下。苏方队长咬牙用尽最后的力量，燃起生命之火。然而下一秒只剩下绝望，握剑的右手被黑暗球洞穿，连最后反抗的机会都没有。再见了，苏方队长。就在陶尔夫即将发动攻击时，身后的冰山突然被劈成两半，无数的冰块碎石乱飞，从中走出一个身影。让我们弟子哭泣的人是你吗？就用你的生命来给他道歉吧。来了来了，最强战力终于要爆发了，结果却碰上了一个不死之身的反派。不管死亡多少次都会再次复活，此刻的我身体完全交给了师父们，一脚就踢碎一级预言的 boss， 然后继续前往另一个战场。在苏方队长即将被斩杀之时，及时赶到。就是你让我们的弟子哭泣的吧，让你感受下我们的愤怒。我带着无与伦比的气势一步一步的朝陶尔夫走，他惊讶的看着我，眼前的少年给我的感觉很不好。那只能做最优解，不许动，如果你再动一下我就杀了苏方队长。然而话还没说完，陶尔夫的手臂就被我砍断，他难以置信地看着这一幕。我刚刚明明没有移开过视线，然而我的手臂却被斩断了，动作太快了，居然连反应的机会都没有。刚刚使用的长刀已经弯曲变形，看来普通的兵器还是不行。炼金术师刀柄叹了口气道：“是你的力量太过惊人了。”说着缓缓伸出手，周身能量泛起，至高的炼金术。只见面前出现水银龙卷风，每一回各式各样的武器就从中生成。你们的武器就由我提供，就尽情的干吧。在这期间，陶尔夫的手臂已经再生了。李一郎惊讶的看到这一幕，那个是逆流，我不认为现代的超越者可以使用这种水平的技能，恐怕是遗物的功效，是经过一段时间或达到规定次数为止的全自动完全恢复。下一秒，一支箭矢直接命中陶尔夫的眉心，然而伤口以肉眼可见的方式复原。看来是真的，刚刚那一剑正是马吉特的试探。那么有什么应对之策吗？梅雷斯只是冷冷道：“继续杀，终有一死。”陶尔夫此刻有点怕了，连忙用黑暗球组成一面墙挡在自己面前。然而我却丝毫不在意，再次弯弓搭箭，弓箭从黑暗球缝隙中穿过，一只射中右眼，另外两只射中胸膛，三只全部命中，真是太强了！这种程度的缝隙，我闭着眼睛都能穿过。陶尔夫的伤口再次恢复，可恶，随即控制着黑暗球对我发起攻击，而此刻圆托立即接管我的身体，只是几个侧身就躲过了攻击，利用高超的身法瞬间就来到陶尔夫面前，抓住他的右手，一脚踢向他的下巴，然后将他即将要倒地的身体再转回，对着他的脸就一拳猛击，随即迎接他的就是无数拳。你的技能能消除接触的物体，是很好的远程发射能力，可惜速度太慢了，躲避起来很容易。说着就对着他的胸膛猛烈一击，陶尔夫被重重的击飞出去。艾拉森看着击飞出去的方向道：“这是死了几百次了吧？”我没有去管陶尔夫，走到苏方队长面前。苏方队长疑惑的看着我：“你是神指蛮蛮吗？”药师之王瓦兰坦只是简单的回应：“
不是，然后伸出手对着苏方队长使用生命停止。只见一股金色能量包裹着身体。我们是初代觉醒者，后世称我们为世祖，是寄宿在神指满满体内的古老灵魂。敌人还没解决，所以我先离开了。说着就消失在原地。被击飞的陶尔夫此刻已经再次恢复，然而身心都被打击的他已经乱了分寸。那少年简直就是个怪物，我要好好想想该怎么。在陶尔夫还没反应过来时，一把长矛直接击中他的心脏，直接贯穿了整个身体。清晰马毫不留情，一上来就是他的绝技苍之命门。陶尔夫痛苦的惨叫声响彻天地，居然连思考的时间都没有。清晰马对着药师之王问道，如果长矛就这样一直插在心脏上，会不会就继续死去？然而得到的答案却是不会。只见陶尔夫的身体自动将长矛分离出来，在他还没站稳之时，下一波攻击又来。如果将他四分五裂的话，不知道会从哪一部分开始再生。答案很快就出来了，只见只剩下一只断手的陶尔夫开始不断再生，没一会就完全复原了。在恢复的瞬间，陶尔夫立马向远处跑去。这家伙根本不是人，我现在只要去杀了苏方队长后就立马逃离。然而在他回到之前的地方的时候，惊讶无比。苏方队长前面，我拿着断剑正坐在那里。你有点慢啊。说着就站了起来。那让我们继续吧。随即对着对方挥出一剑，只见一道剑网瞬间形成，直冲而去。陶尔夫都来不及反应，就被剑网切成了无数块。这是他头一次感到绝望，我的生命奉献给了预言的实现，然而这一次恐怕真的要死。就像被一头巨大的鲨鱼盯上，毫无可逃。有多久没有感受到这样的恐惧？陶尔夫心里生出了一种恐惧，但手还是向着背包中掏去，随即掏出一个装满金色粉末的瓶子。鼻梁见状立马挥出一道剑芒，直接将对方拿瓶子的手臂砍。然而还是慢了一步，瓶子中的金色粉末随风飘洒在空气中，一物十只沙卡。只见一个巨大的牢笼将我困在其中，而此刻陶尔夫再生的时间刚好结束，看到我被困住，心中兴奋无比。太好了，差一点就挂了，毫不在乎自己的断手无法恢复。很显然这个遗物的作用就是牢笼，似乎不好办，安心待在里面吧。这个牢笼就连我的黑暗球都无法破坏，胜负已分，只要我解决掉苏方队长我就获胜了。此刻的李一郎并没有理会他，对着后方道，喂，你应该看得很清楚吧。苏方城，此刻身后的苏方队长已经站立起。陶尔夫听到这话冷汗直流，转头望向后方，我们继续第二回合。泪目了泪目了，即使大剑被毁，即使断掉了双手，只要心中有剑，那就能展出所向披靡的剑芒，真是令人难以置信。唯独比剑我不管怎么做都无法取胜。你或许与我一样是个天才，但也需要寻找一位契合自身的师傅。于是我听从了千元的建议，四处找寻能够教导我的师傅，然而无一例外均以失败告终。抱歉，我敌不过你，你已然超越了我。去寻找其他师傅吧，你让我再度认识到自己的渺小。每一位师傅仅仅花费一个月时间便打消了使我变强的念头，直至有一天我遇见了他们。我知晓最强的剑士正是我的妹妹桂木一花，于是我拜她为师，潜心钻研学习剑道。师傅，这招剑技是什么？苏方城手持一本古老秘籍询问桂木一花。只见书上赫然写着一个大大的彻字，一种无形的剑技。这个呀，这剑技已然失传，我也无法做到，据说是开山祖师桂木李一郎独有的剑技。苏方城认真凝视着书上的画像，缓缓念叨着，开山祖师桂木李一郎。 2000 years later。 那么阿成，历经三年的学习，我已无更多可传授于你的了。桂木一花郑重道，桂木一刀流剑法就交付于你，希望你能将它发扬光大。师父，我今后要如何变强？桂木一花轻叹道，阿成啊，你拥有卓越的才能，犹如一朵历经锤炼却尚未绽放的花，你需要研习其他流派，不断战斗下去。大部分人一生都无法绽放便枯萎，但我坚信属于你的绽放时刻终会到来，而现在时机已至。在看到刚刚桂木李一郎挥刀的瞬间，我似乎感受到奇妙的感觉，或许一生仅有这么一次，我不愿放弃这难得的契机。师父，谢谢您，我终于明白，现在正是这一瞬间。苏方队长抬起断掉的双臂，仿若有无形之手握着一把无形之剑，周身泛起一股红色能量。我满怀忧虑地注视着这一幕。同一时间，预言总部演练场这边，千元似乎有所感，连忙转头望向远方。下一秒，一股爆炸声传来，千元已消失在原地，墙壁上只留下一个巨大的人洞。陶尔夫满心不解地看着苏方队长，心中的困惑不断蔓延。身为剑士的他，如今双臂皆失，他还能做些什么呢？尽管如此，心底却有个声音不停告诉自己，这一击必定会整出。蛮蛮，好好看着，人之花真正绽放只在一瞬间。有的人是肉体全盛时期，有的人是武技达到极限之时，还有的人是获得真理的瞬间，而他则是现在这个时刻。睁大眼睛仔细瞧瞧。随着我仔细望去，惊讶地发现苏方队长身后隐隐约约浮现出一朵含苞待放的花蕾，重要的回忆不断在脑海中浮现。只见苏方队长举起手臂，下一刻生命之花绽放开，桂木一刀流，撤。瞬间陶尔夫便被劈成了两半，连黑暗球的防御都毫无作用，这到底怎么回事？下一秒陶尔夫彻底陨灭，是我赢了。这一击也耗尽了苏方队长的全部生命力，随即失去意识倒了下去。在那一瞬间，我右手上虚无属性的印记发出耀眼光芒，与苏方队长的灵魂产生了连接。天空好压抑，这里就是天堂了吗？在生命的最后一刻达到了剑士的最高境界，我也心满意足。
苏方队长闭上眼睛，想起了自己的家人，那一脸欠揍的亲人，还有一路走来的同伴们，只是一味的不断变强，终于走到了终点。对不起，我可爱的弟弟，请原谅哥哥，我要走了。就在这时，一个身影走来，没想到会是你。我来到苏方队长面前，微笑着伸出右手。苏方队长从起初的疑惑转变为了然的微笑，原来是这样的，死亡并不是终点，以后就拜托你。随着一物牢笼的破碎，我慌忙地直奔苏方队长的方向。苏方队长，然而此刻的我已经耗尽了全部体力，直直地晕倒在雪地上，眼角泛起丝丝泪花。就在苏方队长即将倒下之时，一道光芒划破天空，千元正在急速飞来，着急地大喊道：“阿成！”急速降落并搀扶住苏方队长。千元难以置信地看着阿成：“对不起，我来迟了。”苏方成享年23岁，在与超越者陶尔夫战斗中阵亡。哥哥，馒头这么可爱，也让我抱一下吧。好啊。这是一个悲伤的故事，谁能想到苏方队长居然会在一级预言任务中牺牲了，谁都无法接受这个结果。在训练场中，苏方成挥剑锻炼着，这时千元走来：“阿成，你怎么当上队长？”苏方成转头看向千元疑惑道：“怎么了吗？在预言组织中，你的实力仅次于我，认真起来所向披靡，一个人战斗不好吗？我可不像你走得那么远，比任何人都耀眼，却只是孤独一人。我喜欢和同伴们在一起日子，在他们受伤跌倒之时给予帮助与心灵上的寄托，让他们每次见到我都能感受到我们的相遇就是一种幸福。队长，葛城通过剑术考试二级了，这样我也能派上用场，太高兴了，所以立马过来向队长报告。从回忆中拉回到现实，在来到这里之前，我看到你的同伴了，剩下两个人存活，安息吧，你完成了作为队长的责任与义务。”此刻的千元早已经泪流满面，昔日的好友在他怀里去世，即使我已经是最强超越者，那又能怎样呢？我什么也拯救不了，此刻的我还静静地躺在雪地上，而印记空间中，我一个人静跪在角落，先辈们远远地看着，没有人上前打扰，这里变得好黑啊。那是当然的，因为这里的空间反映的正是我此刻的心情。所有的始祖都很理解，不管是伙伴、家人，还是弟子的离去，他们都曾经经历过，亲眼看着并肩作战的战友一个个逝去，自己的心都碎了。大部分遇到这样的事情，都会将自己的心深深地埋藏起来，从此一蹶不振。我是不是不应该战斗？我的心脏痛得像是快撕裂开来。如果从一开始就交给你们，也许谁也不会死。作为容器的我，是不是只要锻炼身体，一切战斗交给你们发挥就好？但是在那个时候，和苏方队长握手的瞬间，我的手热得像火焰一般。我抬头望向李一郎，被托付了呀，这份寄托我不想被辜负。此刻我从来没有过的坚定，我总有一天要超越师祖，绝对不是在开玩笑。哪怕是快上一分一秒，我也要快速超过大家。下一刻，漆黑的夜空中泛起金色的光芒，随之光芒不断放大，一道巨大的能量从中倾泻而下，笼罩住了众人。瞬间四周的黑暗被驱散开来，我举起拳头发誓道，以后再也不会有人死了。愤怒了愤怒了，现代最强超越者的怒火有谁能够承受得住？一架直升飞机从远方飞来，而下方正是脸色阴沉的我。这次的预言虽然被成功阻止，但是代价太大了。此刻所有人脸上都写满了悲伤，最后只说了句，我们回家吧。千元先生，全员已收容完毕，随时可以出发。而此刻的千元脸色阴沉，拿起手机说道，你们先走吧，我一个人回去。就这样，千元打着电话目送着直升机的离去。玉门，阿成阵亡了，而敌人是末世路十二使徒，尽快调查出他们的位置，我要大开杀戒。随后千元就消失了，甚至连苏方队长的葬礼也没有出席。这次的事件对所有人都留下了深深的伤痕，尤其是队长的弟弟苏方真志，在哥哥的遗像面前一动不动，直至很久很久很久。葬礼过后的第二天，我遇见了他，只见他的脸上早已经失去了曾经的稚嫩，好像一下子长大了，手里拿着哥哥的遗物，还有一只可爱的肥猫。你就是馒头吧？跟队长说的一样可爱。真志听到我的话有点惊讶，连你都知道哥哥养的猫吗？为何只有我什么都不知道？直到刚才我去收拾哥哥房间的时候，才知道哥哥有多疼爱这只猫。看到他喜欢的书，喜欢穿的衣服，喜欢吃的食物，还有他的便利贴。俊山，锁敌范围扩大了，真是太好了。香追，视野比以前开阔，总结工作做得不错。葛城，剑术二级考试成功通过。为何我从来都不了解自己的哥哥？直到我看到了他的日记，打开的第一页写着，日记托付给真志，里面的内容也没什么特别的，基本都是关于每天的锻炼和任务。然而每一篇日记的末尾都会加上一句话，1月12日天气突然变冷了，真志有多穿点衣服保暖吗？3月7日真志通过了资格考试，真是太开心了。5月17日真志好像跟同伴们相处的不怎么好，该怎么办呢？7月19日香追带来的西瓜好好吃，真想让真志也尝尝。10月1日真志被派遣执行一个等级不明的侦查任务，相信你一定会平安归来的。依稀间似乎看到了哥哥坐在那里书写着对弟弟满满的，然而如今却空荡荡的。看到这里，真挚痛苦地趴在地上，眼泪难以抑制地往外流出。为什么戏的都是我？对不起，哥哥。看着真挚的样子，我安慰道：“队长他曾经跟我说过，我很担心我的弟弟。如果可以的话，我希望我们能像跟馒头一样相处。”此刻的真挚心中发生了悄然变化。
我要变强，变得更强，让在天国的哥哥看着，你不用再为我担心了。于是我和真挚来到了长野县王玉月山中，找到了苏方队长的师父桂木一花。在得知徒弟已经阵亡的消息时，桂木一花的心猛地一沉，世界仿佛静止，然而下一秒又恢复冷漠的表情。我们希望能在您这里锻炼一段时间。就这样我们留了下来。一个月过后，熟悉的两个身影在一条河流中不断交战着。真挚突然一个近身，举起拳头对着我猛烈打，然而都被我一一挡下。我抓住机会，右手不断蓄势，贯击重重的轰击向真挚。没想到的是，这一击居然被正面接下，只有身后泛起的巨大水花才明白这一击的威力。在我还在惊讶于他的防御之强的时候，真挚的攻击就来了。幸好我反应及时，左手抓住对方袭来的右手，借力打力，直接将真挚甩飞到空中。然而真挚却能在身体失去平衡的时候，顺势用脚向我猛烈踢来。还好我留了一手，抬起右手挡住了攻击。随后我连忙跳起，准备踢出最后一脚。这时一道吼声传来，就到这里。听到声音的我们立马分开，直直地站立在水面，准备接受女人的点评。你们两个人都很好，尤其是真挚，一个月前来这里的时候完全不是蛮蛮的对手，如今打得有来有回，进步很大。说着就用脚挑起地上的木棍，接下来就让你们见识下我的剑道。随之周身升起一股惊人的气势，缓缓地向我们走来。那我们开始吧。深夜在英国的伦敦，一名男子悠闲地漫步在大街上，在走进一个小胡同时停住了脚步。这位正是十二使徒之一的卡托。卡托看着挡在自己面前的人开口，终于还是找来了吗？千元先生，此刻的千元早已失去了往日的微笑，说出你其他同伴的位置和你们组织的根据地，多说一句废话就是死。然而对方似乎并不打算配合，拿出武器准备迎战。我很想试试我和你的差距有多大。千元见状，周围能量泛起，那就死吧。原本安静整洁的小巷子突然发出蓝色的光芒，伴随着血液的喷溅，随后只剩下千元一人走出来，来到接应的成员面前。目标已经解决，这个是他身上的预言之书。说完就转身离开了。已经收集到五本末世录的预言之书还剩下七人。来了来了，我们的主角团队终于要创建属于自己的队伍。预言组织最高机密会议场所永焕庵，一名老奶奶正在研磨茶叶，此人正是预言组织的统帅。而此刻两位统帅助理东云天元和北守志奇突然来访，拿出了五本书籍摆在统帅面前。这是千元从末世录十二使徒中斩获的五本预言之书，这应该原本是一册，被分成了十二本，剩下七本千元正在追拿。统帅拿起其中的一本翻阅着，消灭敌人和收集预言之书本身没有问题，但是他这种行为过于独断专行了。苏方城的死对他打击这么大吗？北守询问道。那我们该如何处理？统帅微微笑道，先不用管他，现在不管说什么他也不会听的，回来后让那孩子到我这里喝喝茶。如今苏方队已经解散了，那这队伍的空缺还需要填补。北守、东云，你们两个负责创立新的队伍。此刻帝都内的某地，一支庞大的魔物大军在此集合，二级预言、背叛者们、 BOSS、 小知否神团，而应对此次预言的队伍是小队。然而小队成员对付这些魔物似乎有点吃力，数量太多了，而且一个比一个难对付。此刻的队长想刹那也认识到了这个问题，对着身后的临时队员道，交给你能行吗？而此人正是很久不见的小公西。没问题，让我来试试。只见他轻轻抬起手，至高的炼金术，随即面前出现了一个巨大的水银球。其他成员见状纷纷后退，下一秒全部的水银冲向魔物大军。随着小公西再次发动能力气魔，刚刚的水银瞬间化成气体弥漫在大军之中。然而还没有结束，接下来是液化，大量的水银又重新变成了液体，包裹住魔物的脑，然后是炽热化，随即魔物被滚烫的水银折磨得发出痛苦的嘶吼。到此为止，最后是固化，刚刚还是流动的液体瞬间凝固，然后不断生长出尖刺，就在一瞬间，就像连锁反应一般，所有的魔物就被水银刺穿。小队成员惊讶地看着这一幕，新来的小姑娘有点强了，我们小队正缺一个群体攻击的技能。小公西帅气地打了个响指，魔物瞬间就化成了灰烬。队长，我完工了。小队长佩服地走来，小西果然厉害，只是做个临时成员也太可惜了。研修结束后，要不要考虑来我的队伍？小公西开心道，能得到您的认可，真是太好了。听到这，众人都以为队伍就要多出一位可爱的。想对你傻傻的笑，小西要是来了，我以后就能躺赢。然而在小公西离开后，就立马拨打了蓝蓝的电话。如今我已经完全掌握了物质的三种状况，赶紧把下一课程的资料发过来。此时的我一边吃着早餐边和馒头玩水。应急空间中的刀柄得知小公西已经掌握了物质的三态，顺利完成了第七课程，感到甚是欣慰，于是开心的从身后的书架中取出第八课程的书籍。在等待之时，小公西突然询问道，燕太郎那家伙完成到第几课程？同一时间，在奇遇县所泽市正发生着一个二级预言，始祖神兽 BOSS 贪吃的是生人面积，然而下一秒就被人一脚踢死。第八课程闪光之踢成功找到。等力小队的队长红一郎见 BOSS 被解决兴奋，干得漂亮，燕太郎请务必要加入我们的队伍。燕太郎似乎在这个队伍很受欢迎，然而在选择哪个队伍的问题上似乎有点犹豫。而小公西在拿到第八课程的资料时兴奋无比，我才不会输给你们任何一个人。对了，你知道创建全新小队的传闻吗？为了填补苏方队的空缺，需要重新创建一支队伍，而队长是从取得显著成果的队员中选。
听到这我还不以为意，这跟我好像没什么关系。然而小宫西的下一句话让我惊掉了下。我之前跟彦太郎商量过了，我们一起创建一个队伍，队名就叫神指队。队长，神指蛮蛮，神指队。你在胡说些什么呀？你敢相信最强的预言组织居然混入了一个奸细，试图成为新的队长？而作为新人的我也被要求去参加队长选拔，创建一个属于自己的队伍。听到小宫西的提议，我惊掉了下巴。为什么要找我？我加入预言组织有一个夙愿，消除这个世界上的所有的预言灾难，绝不允许曾经的悲剧再次发生，所以我必须加入这样一个队伍。队长不仅需要强大的实力，更需要能让队员一起变强的能力。我觉得你有这个资格，不然我就要被小队长拐跑。你好好考虑考虑。挂掉电话后，我独自一人坐在石头上思考。真治，那家伙在干嘛？桂木一花好奇地看了过来。真治见状将事情说了一遍。队长吗？能成为这样的人不是很好吗？我也觉得那家伙挺合适的。然而我此刻还是十分纠结，不知道自己是否有这个能力成为队长。而印记空间中的梅雷斯见状转头看向后方，没有人出来给个建议吗？然而一群武夫对这样的事情也是一片空白。你看我们该怎么说呢？为了练武我已经竭尽全力了，担任领袖这种事我也没有经验，完全不知道该怎么办。梅雷斯一脸无奈叹气道，真是一群不靠谱的师傅们。话说你也是吧。这时李一郎转头对着身后大喊道，这不应该是你的强项吗？快出来给小鬼提个建议。军师李恩。只见身后走来一名手拿竹简和毛笔的师祖。现在还不行，时机未到，而且现场已经有一位很适合的人选。回到外面，在我还在纠结的时候，一根木棍直直地插进了我身下的巨石中。原来是桂木一花看到我这样，眼神中流露出一种担忧，缓缓地向我走来。如果还烦恼的话，那就来修行吧，专心练习你的步伐。听到这话，我连忙拿着木剑跳了起来，随即发动步伐波纹度，稳稳地站在水面上。很不错，掌握得很快，你是怎么做到的？一般想要达到这个境界，即使是个天才也要花费半年时间。然而他不知道的是，我是个作弊者，每天晚上在印记空间中有师父的教导。这在这时，桂木一花突然对我发动了攻击，一道剑光从我头顶划过，随着剑光撞击声传来，身后激起一道巨大的水花。战斗的时候不需要考虑多余的事情，否则会死得很惨。我立马摆出迎战准备，不敢有任何松懈。印记空间中，李一郎认真地看着外面发生的事情，他就是适合的人选了，在现代的超越者中已经算是非常强大。不愧是你的后代，我又没有小孩，应该是我弟弟那一系的，他是当代我流派的正统继承者。随即桂木一花使出桂木一刀流蛇护光，只见一道紫色的电光如同蝮蛇一般。我惊醒了，一花老师这是来真的呀。紧接着桂木一花就再次发动攻击，炼狱剑，只见无数道剑气从四周向我包围而来，最终形成了巨大的剑气牢笼。李一郎看到这一幕惊讶无比，我从未见过的技能，难道这是他自创了？真是太有趣了，跑得挺快的嘛，居然被你躲掉了。桂木一花站在刚刚被摧毁的山头赞赏，这是你不会的技能，我不知道你从哪里学习的桂木一刀流，似乎全都是开山祖师的剑气，让我猜猜你在烦扰什么？你是在想能不能成为像苏方城一样的队长？那是当然了，因为我是亲眼看见苏方队长是多么厉害，而我能成为这样的队长，没必要做到这样。随着桂木一花一声大喊，桂木一刀流天狗舞，随即水面上卷起了一个巨大的水龙卷，这就是我的全部技能。后来的继承者都是根据开山祖师的技能开发而来，我们很难到达开山祖师那样的高度，那是不同次元的存在。即使如此，我们还是想尽办法不断追赶，甚至开辟新的流派，迎难而上。我不知道阿成是什么样的领袖，但肯定是一个伟大的队长。一开始不可能做到一样，但只要你的信念还在，总有一天会做到。告诉我，你有这样的决心吗？我突然像是被敲醒。对啊，我可能做不到和苏方队长一样，但我会想尽办法不断靠近。还有就是被托付了呀，我怎么可以辜负这份信任？就应该这样。来吧，让我感受下你的决心，这就是我此刻的信念。随着我们攻击碰撞在一起，巨大的能量爆发而出。两周后的预言组织基地，两名队长正在查看新队长候选者名单，基本上都是队长和我们推荐的人员。这一次似乎有个有趣的小家伙，神指蛮蛮，17岁，目前还是研修生，加入组织才两个月，完成的任务三级的黄色誓篇，二级的焦热之书，一级的全球冻结。推荐人：特务队员桂木一花。而此刻在窗外的某个角落，一个黑影站在阴暗的树下打着电话，已经成功潜入。听说新队长考核是在三天后进行，老大等着看吧。这个新队长我当定了。黑影全身泛起绿色的光芒，露出了阴险的笑容。末世录十二使徒之一，爱王。有这么一个组织，名叫末世录十二使徒。每个人都拿着一本预言之书，为了实现书上的预言，他们会将一切障碍清除掉，然而却得罪了现代最强的超越者千羽。十二使徒如今已经被击杀过半，为了报仇，十二使徒之一的爱王利用他独有的技能天邪骨，能幻化成被杀死的对象，取而代之，顺利潜入预言组织，目的就是在此次选拔中脱颖而出，成为新的队长，从而从内部瓦解预言。千元币，虽然战胜你这个怪物是不可能的，剩下的我们能做的就是将预言组织从内部开始击溃，让那个预言变成现实。三天后，在预言组织的大型训练场上，新队长的候选人和他们的推荐人在此集结，然而只有我的推荐人迟迟没有到场。此次的负责人东云天元
队长选拔就此开始。考试一共分为四项，根据各项成绩打分，第一名三分，第二名二分，第三名一分，其余名次不计分。最终综合成绩最高者成为新设小队的队长，全员必须全力以赴，认真对待，努力吧。是，在场的八名选手和他们身后的推荐人极其应敌。这里就是新队长的选拔吗？好像有无数双眼睛盯着，感到浑身难受。那个人是千元先生带回来的新人吧？怎么感觉怪怪的？失车队，古希晴希，加入才两个月就想当队长，真是可笑。万屋队，超日奈，城市狼，那岂不是说现在还是研修生？真是太厉害了。汤岛队，原不一，才两个月就能排到这里，到底是怎样的人？真壁队，秋素一，能从一级预言中生还下来，并且推荐人是桂木一花，真是很有趣呢。新流奇队，板崎英介，听说他还指导同期的伙伴。等力队，施聂燕，那就是小倩的家庭教师吗？感觉不好相处啊。想对井岭要，我紧张地站立在那里，为什么其他都有队长陪着，而我的身后却空空如也？刚刚收到一花老师的信息，只是简单的两行字，一句是睡过头了，而另一句则是在我去之前，如果你被淘汰，我就把你扔进火山口。一想到之前那飞人的锻炼方式，到现在回想起来都有点害怕。一花老师肯定会说到做到的，至少在他来之前一定不能被提前淘汰。那么考试正式开始。与此同时的另一边，真挚在森林中快速飞奔着，而他的背上还站着一个人，正是睡过头的一花老师。再快点，不然要赶不上了。这也是修行的一环吗？如果要赶时间的话，您的速度应该比我更快吧？别磨磨蹭蹭了，要知道那可是你未来的队长。而训练场这边，第一项魔力测试已经开始。随着我魔力的发动，众人都惊讶于我庞大的魔力。魔力测试，神指蛮蛮第一名，居然连测量器都无法承受住他的魔力。万物队的朝日奈惊叹不已，魔力排名第五位。板崎自信地抚了抚眼镜的，真是个意外啊，居然是离群指。板崎排名第三位。一旁的原部听到这个词疑惑不已。汤岛队的原部排名第二位。离群值就是有时会有在体能或魔力中有一个是出类拔萃的超级天才，和他一样的还有施涅，只不过是在另一方面的天才。等力队的施涅魔力排名第七位。第一项考试结束后，积分板也随即出现。接下来是第二项考试，徒手格斗，自由选择对手，需要双方同意，打倒对方者获得两分。听到规则后，施涅立马举起手，我选择的对手是神指满满，据说在正式队员中徒手格斗最强的人就是施涅。在他两岁之时，刚好碰上从空间裂缝处出来的魔物，就在魔兽即将扑来之时，施涅突然就觉醒了。听说当时是一边倒的屠杀，而他的母亲全身都被鲜血染红，惊恐地看着这一幕。一个两岁的小孩坐在婴儿车上哭泣，而下方全都是魔物的尸体。徒手格斗，这对施涅太有利了吧？推荐我对最强的有什么不好吗？施涅没有魔力才能，但是他的身体能力是所有超越者中最强的。从加入到现在，他把所有的力量都奉献给了格斗术的锻炼。赤手空拳，没有人能够战胜他。辣眼睛，别在那里秀肌肉。双方准备就绪，对战正式开始。听说你还教导过彦太郎，是真的吗？听到这话的我愣了一下。教导彦太郎的是我后面的这几位师傅，我只是个传话的，只是偶尔提一些小建议。是吗？有些人给天才一些建议，就自认为是对方的老师了。彦太郎是和我一样的天才，相信过不了多久就能追赶上。是啊，我也是这么认为的。我不由得感到开心不已，对方很关心彦太郎啊，真是古怪的家伙。随即手部的骨骼发生一点，技能发动，荒念，全身逐渐受化，锋利的手指处丝丝电流在闪动，仅仅只是脚步一用力，施涅就瞬间来到我的面前。在即将攻击到我的瞬间，我及时的下蹲躲过了攻击，同时握拳准备反击。刚刚的攻击居然使我的身后爆炸开，随即又挥出左手向我袭来，再这么猛烈的攻击，我只能被动防守躲。就在这时，我看准时机，抓住了对方袭来的手腕，高堂流袖阵，直接将对方甩飞而起，重重的撞击到地面上，巨大的破坏力将地面轰出一个大洞出来。而我利用反作用力将其带上高空。施涅，你真的很厉害。然而对方听了却愤怒无比，这是在挖苦我吗？你这个混蛋！来了来了，终于有人发现了敌人的存在。然而队长选拔已经开始，在第一项魔力测试中，我压倒性的取得了胜利，目前积分板排名第一。而第二项徒手格斗，我的对手是号称格斗最强的施涅燕，然而却被我抓住破绽，重重的给对方来上一击。此刻的施涅愤怒无比，用力甩开我的手，借着惯性重新回到了地面，接着就立马向我冲来。你这该死的混蛋！而此刻的我看着气势汹汹的对方，心想看来光靠蛮力是无法打倒施涅军的，那就只能试试这样了。下一秒踩中身后的一块巨石，立马使出艾拉森的光之锁，瞬间就踢向了施涅的腹部。然而还未结束，在落地的瞬间使出圆拓的灌击，再次对着同一部位踢去，挥进脚，施涅被这一套人机下击飞了出去。击飞出去的同时，嘴巴和眼睛都发出了耀眼的光芒。直接落地，施涅也没能做出任何反抗，彻底昏厥了过去。第一场徒手格斗，胜者神指满满加二分。印记空间中的师傅感到很欣慰，小子技能使用的不错。众人看到这一幕都难以置信，没想到满满这家伙不仅魔力超群，连身体能力上也碾压施涅。原以为这个新人只要放任不管就会自动淘汰一样，如今却是我们最大的劲敌，也许会妨碍到我的计划。当施涅醒来微微睁开眼睛时，你是
怎么又是你？失恋难以置信，给他疗伤的居然是我。你现在最好还是不要动，刚刚的伤比较严重。开什么玩笑，魔力值和身体能力都强得可怕。现在你告诉我，你还是个治疗师。自从那件事以后，我就认真学习这方面的技能，再也不想看到身边的人死在自己面前了。就在这时，远处的爆炸吸引了他们的注意力。施涅刚醒来，对现在的情况感到疑惑。那是徒手格斗的最后一战，原来施涅昏迷了五分钟，在这期间，剩余的人已经两两配对，战斗几乎是同时开始。矢车队的古希战胜了响队的景野，万物队的朝日奈战胜了汤岛队的圆谷。这两组战斗结束的很快，最后就是现在这组金流旗队的板纪对战真臂队的秋素一，他们已经打了很长时间了。秋素一对着板纪疯狂挥拳，然而却被对方一一化解。你是不是觉得自己很厉害？每项数值都很平均。就在这时，板纪被秋素一用力击飞，但是却没有突出的能力，是随时可以被替代的零部件吧，根本不适合当队长。很遗憾，你心中队长的形象和我的不一样。即使你的某项能力值在突出，但当遇到某些特殊场景时，你也很难带着自己的队员全身而退。能力的全面发展能在发生意外时随机应变，即使只是让全体成员的生存率提高 1% 也好。这就是我想成为的队长，像苏方队长那样，一场战斗结束后队伍的命运已到了终点，这样的事情是不应该发生的。腹黑眼镜，你竟敢在这里乱嚼舌根，蛮蛮，别听他乱讲。嗯，谢谢你，施涅君。战场那边，秋素一也不听对方废话，立马发动了技能体术。练功所认，板纪依旧只是被动防御，然而下一秒他却再一次被重重击飞，整个人都摔倒在了地上。就在秋素一想要乘胜追击之时，等等，我投降。就这样，秋素一获得了胜利。然而他却很不理解，板纪你这混蛋，居然故意输给我。别误会，我不喜欢野蛮的女生，只是感觉继续下去要拖很长时间，想要保存体力吧。虽然说继续下去很有可能是我获胜，但是我可不想这么快让神指蛮蛮看到我的底牌。第二项考试徒手格斗已经全部结束，目前排名第一的依旧是神指蛮蛮。接下来休息30分钟后进行第三场考试，而结束后将直接淘汰积分最低的四名选手。此刻的另一边，真治和桂木一花似乎到了另一个地方。一花老师，这是要做什么呀？考试场地好像不在这边。然而桂木一花并没有解释，径直的朝前方走去，直到走到一棵树旁才停了下来。找到了，在这里，有人死了，虽然被巧妙的隐藏起来了，但是依旧残留下一丝痕迹，敌人相当强大，以压倒性的实力杀死了对方。听到这的真治十分惊讶，你是说有入侵者，得立马通知大家。你知道十二使徒吧？即使是最强队长的阿成也死在他们手上，发现并入侵预言组织也不奇怪。走吧，真治，现在就去考场，被杀的很可能是队长级别。我没有接到任何死亡报告，而大概率对方就混在那群考生之中，想要报仇的人不仅仅只有千元。来了来了，在新队长选拔中，我以绝对的优势占据第一名的位置。如今还有两场考核，然而我们当中却有一个入侵者混在其中，而此刻所有人原地调整状态，准备迎接第三场考试。我则是跟施涅在一旁吃着午餐。就在这时候，不远处走来两个熟悉的身影，正是桂木一花和真治。看来你表现的还不错嘛。桂木一花的到来顿时引起众人的关注，他跟千元一样，是预言组织中五名特务队员之一。桂木一花将我单独叫到了一旁，经过一番交流后，我不敢相信自己听到的消息，十二使徒已经潜入在我们之中。根据现场判断，被杀之人至少是队长级别的，而如今全员都到齐了，也就是说现场的某个人是敌人假扮的。而这时桂木一花却说出了惊天言论，如果找不出对方的话，干脆就全部都杀死算了。一花老师，潜入者是十二使徒之一是吧？也就是说对方是杀死苏方队长的人的同伴。回想起之前的悲剧，心中复仇的火焰燃起，我一定要找出那家伙，但是该如何分辨真假？此刻印记空间中，一位英灵全程看着外界发生的事情，此人正是侦探始祖阿兹尔。如果可以的话，我真想去案发现场看看，然而那样怪异的行为会引起犯人的怀疑。假设对方是有着跟陶尔夫一样的实力，如果他发起偷袭，那么在场的所有人都可能有生命危险，所以即使要去案发现场，也要等考试结束后。根据现有信息分析，能避开我们的探查，对方很有可能是我们在王玉月山中闭关的那一个月动手。由于那山中是桂木一刀流的开眼之地，灵力非常混乱，且对方隐蔽能力非常强，只有靠近案发现场才能感受到些许的残留痕迹。如果下一场考试的内容是关于战斗能力的，那么就让我来试探试探。休息时间终于结束，第三次考试开始。然而让人没想到的是，考试内容居然是最普通的笔试，每个人都在一个单独的隔间，真是有人欢喜有人愁。考题都是些关于预言规则的问题，对于新人的我，这些完全搞不懂。这就是队长必须掌握的知识吗？尽管我拼命思考答案，但是直到考试结束我都没做出一道题。总分排行榜很快就出来了，晋级的有神指蛮蛮、板纪英介、原部一、朝日奈城侍郎。蛮蛮，恭喜你，但是没想到你居然跟我一样笔试得了零分，还有那个书呆子眼镜居然得到了满分，真是火大呀。最后希望你能成为最终的胜者，你知道吗？每个小队最小人数是七人，也就是说除了队长自己外，还要另外寻找六名队员。所以如果你当上队长后，可以从其他候选人中邀请加入自己的队伍。顺便一提，如果你需要一个最强体术的队友的话，可以优先考虑下我。我先走了，加油。这时候阿兹尔突然出现，现在我们去中庭的案发现场吧。然而却被我看出了端倪，你已经知道了凶手是谁了吧？真是讨厌了，我可是侦探，一切要讲究证据。来吧，看我如何把你逼上绝路，十二使徒。
来了来了，案件的真相终于即将揭晓。究竟是什么原因使得一个预言组织的队长被多条铁链紧紧束缚？故事还要从第三场考试结束后讲起。我们已经可以断定此次队长选拔中混入了奸细，十二使徒将其杀害后取而代之。而作为侦探始祖的阿兹尔似乎早已经看破了真相，所以说凶手到底是谁？通过桂木一花提供的信息，我来到了案发现场。根据现场残留下来的痕迹，大体上跟我猜想的一样，凶手和被害者已经可以确认了，如今也可以确定对方真的是十二使徒之一。此处弥漫着与陶尔夫所携带的预言之书相似的气息，接下来就是商量下该如何抓住对方。就在这时，一阵清风拂过，我又重新接管了自己的身体。怎么了，阿兹尔？你人呢？周围的环境突然发生了变化，莫名的来到了一个神秘的空间。而这时候，身后突然传来脚步声，我转身望去，一个模糊的身影慢慢映入眼帘。一位全身泛着金光的老奶奶从远处走。那边的孩子，你在这里调查什么呀？我疑惑地看着对方，不知道他是何方神圣，但可以确定的是，对方很强。我只是一位路过这里的老奶奶。在这里发生了一场杀人事件，老奶奶顿时有些惊讶，感受了下周围气息，确认了我说的是真的。在交流中，我将事情的经过告诉了她。我们已经确认了凶手是谁，但是现在还不能揭发他。为什么？直接将其抓起来不就好吗？首先可以确定对方的实力非常强大，而最重要的原因是凶手有两个人，所以最好能在同一地方将其一网打尽。明天是最好的时机，到时候能不能请您出手？什么都不做，他们也会出手的。我只是路过这里。再见了，有趣的小家伙。对了，你叫什么名字？我的名字叫神指蛮蛮，将成为最强超越者的男人，记住啊！说完就随风消失了。当我回过神来之时，依旧在之前的案发现场，只是身边空无一人，就像刚刚只是做了一场梦一样。永焕庵这边老奶奶正在悠闲的散步，刚刚我感受到一股奇怪的气息，走近一看，没想到有意外的收获，那只眼睛我应该不会看错。第二天早上，我独自一人准备去参加最后一场考，这时施聂从身后跑了上来。蛮蛮，我跟你一起去吧，听说今天的考试着重测试队长的能力，板记猜测考试内容将是作战计划或者团队指挥，不管怎样我绝对支持你，感谢你的支持。话说回来，你是故意输掉比赛的吧？被你发现了，因为计划有变，比起自己做队长，如今我更希望成为新小队的成员，这样更能随心所欲发挥自己的力量，是能更方便的将有前途的队员全部杀掉吗？顿时周围的气息发生了变化，躲藏在附近的桂木一花随时准备出手。还好吧，必要情况下我可以再杀死一个人将其替换，我的能力是可以收集到宿主大脑中的信息，真没想到居然会有笔试这一关，早知道就应该夺舍板机那混蛋了。说着说着就来到了目的地，就在这时埋伏在周围的队长将其包围，只见等立队的队长红一郎被无数锁链捆绑在草地上，甚至嘴巴也被堵死，不让他开口说任何话。你好啊，十二使徒，能请你做个自我介绍吗？我的名字叫艾娃，排名第九位，技能如你所见，可以代替被杀的人，然后寄生在对方的大脑里。除了意料之外的神指蛮蛮，这个身体是你们考生当中最强的，目的当然是从内部瓦解预言组织。既然暴露了，那就让我们大战一场吧。在那之前，我想问个问题，是谁第一个发现我的？从一开始就站在你旁边的那位，没想到是你，接二连三的给我惊喜，那就让我们开始吧。一股恐怖的气息从施聂身体里爆发而出，你小子到底是何方神圣？愤怒了，愤怒了！我难以抑制心中的怒吼，对着凶手挥出重重一拳。案件的真相居然是这样的，我真的可以参加新队长选拔吗？真是太高兴了！当然是真的，你可是我最看好的队员，明天新队长的候选者名单就会公布。为了保密，我这才把你拉到中庭悄悄告诉你。根据我所知道的，候选人终究属你战斗力最强，所以这次的队长非你莫属。瞬间施聂被感动到了，师父，我绝对不会让你失望的。伴随着施聂的微笑，身体被分裂成了数块，一切都发生的太过突然，就连等立队长都不知道发生了什么，难以置信的看着地上的施聂，真是脆弱呀，队长候选人都这么弱吗？我叫艾娃，十二使徒之一，技能天血鬼。瞬间一股绿色的魔力将施聂的尸体包裹住，就在这时一个巨大的拳头袭来，金刚真体，瞬间就将艾娃敲成了肉泥。你怎敢？怎么会变成这样？然而这时候熟悉的声音响起，厉害呀师父，一击就将十二使徒给敲扁了。等立队长难以置信的回头望去，你平安无事？下一秒就被施聂切成了两半。没有师父，我是艾娃，刚刚已经占据了这个身体。说完就拿出遗物，意外的遗憾，将其撒在等立队长的尸体上。很快等立队长身上的伤势都被修复，并且立马站了起来。不错不错，今后你就是我的师奴了，听懂了就回应下。好的艾娃先生，好好说话，我现在叫施聂燕，不叫艾娃。似乎景象就到此结束了。这正是侦探始祖阿兹尔的技能，剧场型探针，可以在犯罪发生的地方播放完整的影像，发动的条件是阿兹尔自身已经确认了凶手和证据，代价是一旦推理错误就会永远失去此技能，也就是说阿兹尔从出生开始一次都没有失败过。敌人的技能是寄生操纵被杀者，还有能操控死者的遗物，这类型的混蛋看多少遍都觉得恶心。始祖们感受到一股庞大的魔力升起，看过完整过程的我心中难以掩饰的愤怒爆发而出，不可原谅，拳头处不断凝聚着能量，近光反射，只是一瞬间就来到了艾娃面前，举起拳头重重地向着对方挥去，灌击推进拳，带着愤怒的拳头砸向对方的脸上，艾娃被这一击重重击飞出去，
神指蛮蛮，真没想到你会这么优秀，我们应该也算是互相交过拳的朋友吧，这样对待我是不是有点过分？蛮蛮，你的磨练还不够啊，还需要好好锻炼才行，这种攻击怎么可能对我有效果？果然还不行吗？以现在的力量不足以对抗他，虽然很不甘心，但是为了不让自己后悔，接下来打倒你的将不是我，你的愤怒和懊悔就由我来承受吧。真理的魔法师梅雷斯塞伦提亚看到我的气场突然发生了变化，艾娃似乎也不惊讶，这就是卫星在之前报告里的那种状态吗？来吧，神指满满。突然天空中出现了一个缺口，艾娃的魔力直接延伸向高空，只见高空中突然出现一个巨大的圆球，密密麻麻的人形傀儡从中落下，我们活着终究只是在消磨时间罢了，就让我们好好的在这时间里尽情的游玩吧。你敢相信绘图转生之术都出现了，这还怎么玩？经过侦探阿兹尔的调查，施涅就是被夺舍的凶手，十二使徒排名第九位的艾娃，对手的实力过于强大，即使被我全力一击命中也毫发无伤，为了不让悲剧重演，我果断地将自己的身体交给了师祖梅雷斯。艾娃看见我的气场发生了变化，也开始认真对待起来，瞬间就从空中召唤出密密麻麻的傀儡，让我们好好玩个够吧。而在印记空间中，阿兹尔看到这一幕说道，这艾娃已经舍弃了原本的肉体，利用遗物操控大量的尸体，这些尸体每一具都拥有跟施涅同等的战力，让我瞧瞧你要用什么来应付他们，有点难办了，看过去有上百个这样的家伙。一旁的锦鲤喵已经吓得脸色惨白，这么多实力都是队长级别的傀儡，我们还怎么打呀？可恶，这是将那些亡魂的尊严进行二次践踏了。蛮蛮，你变了呀，当然我们师祖也一样，一开始你只是为了自己追求力量，而我们也是为了占有你的身体，你开始沉醉于不断变强的自己，为了变强而变强，我们也一样沉醉于你的才能，然而品尝了巨大挫折的滋味后，被自己仰望的队长将未来重任托付于你，如今你会为了那些被杀害被利用的人感到愤怒，我们大家都很喜欢如今的你，让我们开始吧。雷击，下一秒空中出现无数的闪电，都精准命中正在下落过程中的傀儡，顿时发出耀眼的光芒，将四周全部照亮，我会将他们在着陆前全部消灭。艾娃难以置信地望向天空，只见空中自己召唤的傀儡全被劈中，燃起熊熊火焰，就像一场盛大的烟火炸裂开来。他到底是怎么做到的？经过反复练习，确实可以将射击做到 100% 命中，但是能做到如此大规模的雷击，而且连看都没看一眼就能全部命中，我从来没听说过谁能做到这一点。我不禁感慨道，即使是用我的身体也能发挥出这样的实力，那么师父在全盛时期该有多强啊。而此刻艾娃看着自言自语的我开始不耐烦起来，愤怒地冲了过来，弱者被强者玩弄，那不是理所应当的吗？下一秒一道巨大的闪电落下，艾娃惊险躲了过去，很多人都跟你一样的想法，当初的我们也一样，我想要摧毁突然出现在我们世界中的他，然而异次元的存在是如此的强大，弱小的人类死伤惨重，那时的我发自内心的感到愤怒，如今的你虽然力量还有所不足，但是却能为了他人挺身而出，千万不要忘了跟你一样感受的还有我们，你一定能跟我们达到同样的高度，即使面对强大的对手，我们也会助你一臂之力，面对那些让你感到愤怒悲伤的敌人，尽情的宣泄自己的怒火，让我们一起终结所有的预言。下一秒，艾娃就被真理魔法切断了四肢，径直的倒了下去，周围的人都不敢相信我居然会如此之强，就好像跟小时候的千元一样，一个行走的怪物，倒在血泊中的艾娃此刻都难以置信这是为什么。我缓缓地走向他，此刻你感受到我们之间的力量差距了吧？我有一些问题想问你，你放心，我们中擅长审问的人有很多，所以你还是趁早交代。然而艾娃似乎还不打算放弃，幸好来之前听从了老大的忠告，我给自己加了一道保险。下一秒，一副漆黑的棺材从土里冒出，你知道吗？数百年前将塔都破坏掉的始祖之一，能用一根树枝杀穿千军万马的剑客。这时棺材被打开，露出里面的尸体，竟然是桂木里一郎。顿时让众人都吓了一跳，这不是我的尸体吗？还没等众人反应过来，梅雷斯就立马使用雷击轰击而去，看来这尸体是真的，雷击被斩灭了。此刻艾娃已经转移到李一郎的尸体上，同时爆发出强大的魔力，这具身体简直太棒了，我不敢相信地看着这一幕，这股威压居然比当初千元先生的还要强大。只见艾娃打了个响指，随即周围的土地就冒出无数手臂，第二批傀儡军团再次出现。正当我着急的时候，后方突然爆发出巨大的响声，艾娃疑惑地回头望去，不知何时同伴们全部都赶到。蛮蛮，别忘了你不是一个人在战斗，这些就交给我们吧。你敢相信敌人居然还会使用绘图转生之术，直接夺舍了百年前的最强剑客。艾娃召唤出密密麻麻的傀儡大军，打算对我使用人海战术。就在这时，燕太郎他们也赶了过来。蛮蛮，这些就交给我们吧。这些就是你的同伴吗？竟然是李一郎的声音，连语气都如出一辙，真替他们惋惜。要知道我的傀儡没有一个是杂鱼。而战场的另一边，真臂队的秋素一正在与一头傀儡大战在一起。难道是肉体硬化技能吗？我全力一击的练功所刃居然对他毫发无伤，不知道是这么多傀儡全都一样，还是都有各自的技能。万物队的城市狼被慢慢包围了，想队的锦鲤要被一大群傀儡追赶，看着狼狈的队员，想队长都看不下去，将耳机戴了起来。技能音像显现，组曲火之鸟。一只火凤凰直接将傀儡大军燃烧殆尽，响队长看向一旁，不好办了，即使是死了也能使用生前的技能。下一秒束缚的铁链就断裂了，
等力队长突然使用金刚真体爆发而起，直接将束缚在身体的铁链全部崩断，随即冲着下方用力砸去，顿时导致天崩地裂。响队长和警领要险些被波及到，看到一片混乱的场景，艾娃哈哈大笑起来。没有队长级别的实力是无法在这种状况存活下来的，然而我却并不担心，是吧，师傅们？我相信你们，也相信他们。别小看我的同伴们，他们已经可以匹敌十二使徒了。只见燕太郎身处傀儡大军之中，现在是一对多吗？根据变强的一点建议，燕太郎篇中第七课的应用中作为参考。顿时周身浮现金龙虚影，技能诠释，龙之背度。燕太郎的身体很有趣，肌肉就像被挤压的钢丝一样刚柔并紧。他以前的战术是利用步伐与跳跃集中一点攻击，这样使得自己的优势无法完全发挥，而我们的目标是让他能像线一样不间断的攻击，将一切都消去。红之鞭清扫，随即就将傀儡给踢成了两截。小西，我这招如何？而一旁小公西面前也围满了大量傀儡。所谓的炼金术是让不完美的事物变得完美的一种技术，之前小公西被战斗所局限了自己的实力，只是在生成武器吧，然而那种东西只不过是炼金术的冰山一角，至高的炼金术。只见一个巨大的手掌从中生成，炼金术师是敢于接触所有禁忌，克服一切难题，超越自身的存在。真理的石块，变强的一点建议，小公西篇第八课，创造虚假的生命。只见巨大的人形石块只是一脚就将地上的傀儡消灭了，而苏方真治这边虽然不一样，但是我跟哥哥是一样的类型，都是天才。随即摆出架势，桂木一刀流，蛇腹崩。绿爪花。不远处桂木一花看着这一幕感到甚是欣慰，阿成如果看到也一定很开心吧。而他底下堆满了刚刚击杀的傀儡。就在这时，战场中央爆发出强大的火焰龙卷，我和艾娃的身影浮现在其中。要开始了吗？神指蛮蛮和十二使徒的战斗。然而当桂木一花看清战场中站立的两人时，那是桂木一刀流的开山祖师桂木里一郎。这到底是怎么回事？都是上一集的事情了，你居然现在才发现。下一集，最强魔法师 VS 最强剑客。你知道怎样才称得上真正的强大？是那一剑斩断山川河流的英勇之士，还是挥剑间能够裂解星辰的绝世强者？十二使徒的艾娃使用绘图转生之术夺舍了百年前的最强剑客桂木里一郎。为了阻止他再次伤害我的同伴，我立马将自己的身体交给了梅雷斯来操控。一场最强魔法师和最强剑客的大战即将展开。只见艾娃举起长刀，桂木一刀流，激浪乱。恐怖的剑气直接将火焰龙卷给劈散开来，然而梅雷斯只是轻轻侧身就躲过了攻击，随即使用雷击和艾娃的剑气相互碰撞在一起。果然输出还不够吗？就在这时，艾娃使出了桂木一刀流，一道剑气组成的剑网轰击而来，直接将整个区域都切成了无数，宛如变成了积木世界，周围的一切变成了方块倒塌下去。这就是桂木一刀流的真正威力吗？果然当初我的身体根本无法让李一郎发挥出真正实力，这次大范围的攻击导致其他人都遭殃了。城市郎及时抓住了即将掉进深渊的秋素一，然而下一秒一道剑光划过，城市郎的手臂就被切断，秋素一抓着断手掉了下去。梅雷斯看到这边的情况，连忙发动魔法将大家包裹在魔法气泡中，然后就一边躲避攻击一边朝着艾娃方向跳去。而空间中梅雷斯突然开口道，李一郎该怎么办呢？李一郎看着他们的战斗，心情有种莫名的难受，转身就离开了这里，然后在不远处的地面躺下。接下来你自己看着办，我不管了。你确定？此刻梅雷斯已经来到了艾娃的上方。艾娃见状再次使出桂木一刀流，云流。这一击之下，天空都被劈开了一道口子。一旁观看的响队长吐槽道，这攻击有点乱糟糟的呀。战场上双方再次回到了地面上，简直太强了，这就是始祖的身体吗？可以说是最强的战斗武器了，不管是身体硬度还是技能强度都无可挑剔。然而梅雷斯却很冷漠地看着他，只见对方再次发动了攻击，桂木一刀流，无形之剑，然而却被梅雷斯单手挡住了。艾娃震惊地看着这一幕，这怎么可能？明明使用的是李一郎的身体，但展现出来的实力却这么……艾娃连忙后退拉开了距离，这可是传说中始祖的身体，怎么可能会弱？一定是技能不够强大，必须在脑海中寻找更强大的技能。随着意识不断陷入记忆的深处，李一郎的肉体莫名的流下了眼泪。我为什么会落泪？是那刻在肉体上最深的记忆，我只是窥探到了其中一点点。在恶魔之塔中充斥着各种强大的魔物，然而李一郎只是简单的挥动了几下手中的长剑，就将魔物连塔一同毁灭了。取得了如此大的成就，但却愈发的感到内心的孤寂与乏味。这肉体是怎么回事？实在是太强大了，已经超越了人的范畴。在李一郎的记忆中，就是在不断的一步步追求变强，先是断人，接着是断魔，然后是断海，再然后是断心，然后是……恐怖的记忆顿时让艾娃开始产生混乱。已经如此强大了，那么后面的道路在哪里？还能继续变强吗？强大的记忆导致艾娃无法承受住。不行，这样下去我的灵魂会坏掉的。那就坏掉吧。喂喂喂，如果它坏掉了就会失控的，那时候在场的所有人都会死。就在这时，艾娃站了起来，周身开始不断散发着诡异的黑气。艾拉森见状连忙大喊道，这家伙真的坏掉了。
完蛋了，大家都会死。下一秒，一股庞大的威压从艾娃周身爆发而出。同一时间的群马巨高骑士 S 级的凯莎和他的同伴也感受到了这股威压，赶快引导居民去避难。怎么会有这么大的气场？源头来自长野县，距离这里有100公里远。那边到底发生了什么事？会有这么恐怖的怪物吗？艾娃此刻已经完全失去了自我，威压还在不断攀升，现场的众人都被压得动弹不得。这家伙光凭气场就这么厉害？我在印记空间中看到这一幕，着急无比，连忙想要求助李一郎，然而他却不打算出手，只是淡淡的说道：“梅雷斯，交给你了。”而梅雷斯也只是简单回应道：“明白。”如今满满的身体强度应该能使用一次，说着就发动了魔法，手臂上浮现出数个魔法光环。真理的门环启动。完了完了，要大结局了。没想到主角一行人全军覆没，世界彻底毁灭。强大的记忆导致艾娃无法承受住，灵魂彻底迷失在李一郎的肉体中。失控的艾娃开始疯狂的暴走。这时梅雷斯手臂上浮现出数个魔法光环，真理的圆环启动，双方的大战即将开始。而身后的小宫茜震惊地看着这一幕，这时却听到从我身体里传来的声音：“蓝蓝和小宫茜，你们要好好看着。无论是魔法还是炼金术，对于追求世间真理的人来说，都有一个终极疑问困扰住，那就是面对究极肉体时，用我们的真理是否依然能将其吞没。”此刻艾娃的灵魂已经破碎开来，如今驱使桂木李一郎肉体行动的只剩下一些灵魂残渣，但是这却成了他的一种契机，就像野生动物本能的选择最优解来行动，将破坏周围的一切。之前艾娃对肉体的运用还不成熟，如今全交给了本能来行动，我们将这种状态称作无名。此刻艾娃张开双臂开始旋转，周身冒出大量黑气，黑气逐渐向着梅雷斯方向袭来，逐渐将其吞没。只见下一秒，梅雷斯的眼睛发出耀眼的光芒，整个世界瞬间被红色所笼罩。眨眼过后，红色消失。然而艾娃所制造出来的黑暗并没有被驱散，逐渐形成了一个巨大的黑暗龙卷风。而龙卷中心的艾娃旋转得越来越快，下一秒我的身体像是被无数利刃划过，鲜血飞溅，而黑暗却没有停止，不断的蔓延向四周。周围的众人也逐渐被黑暗吞没，身体跟我一样像是被无数利刃划过。黑暗还在蔓延，逐渐吞没了火山、遥远的都市、我的家人，还有英雄陵园，直至将整个世界都覆盖住。不知过了多久，艾娃光着上半身站在海面上，脚下整个大陆都已经不复存在。就在这时，艾娃突然发出一声怒吼，巨大的黑气散发而出，眼前再一次被红色所笼罩，而后又立马消失了。原来如此，如果不管的话，就会变成这样了。此刻艾娃裹挟着恐怖的黑气向着梅雷斯袭来。真理的魔法师梅雷斯塞伦提亚，技能真理的圆环，因为太过远离俗世而被尘封了，而他力量的来源是对手的技能，完美解析对手的任何攻击。只见梅雷斯轻松就抓住了艾娃袭来的手臂，不管对方爆发出多大的力量，被抓住的手臂都纹丝不动。你的攻击被我解开了。艾娃的灵魂本能的感到害怕，想要后退，然而手掌却被梅雷斯紧紧握住。烧尽的光辉，顿时一股炽热的光芒从手臂处爆发而出，烟尘散去，空气中弥漫着刺鼻的焦糊味。李一郎的肉身已化为一片焦炭，永别了，昔日挚友的遗憾，在真理的尽头再会吧。空间中的其他始祖们也目送着他离去，而一旁的李一郎无语地吐槽道：“你们够了呀，我不是还在这里吗？灵魂和肉体还是不一样的。”很快，我拿回了自己身体的控制权，众人都为我的胜利而欢呼。桂木一花难以置信地看着我，这真的是神指蛮蛮吗？那之前和我一起训练一个多月是怎么回事？本以为已经追上，没想到蛮蛮你已经变得这么强大，真是怪物，居然能把那家伙一瞬间烧成焦炭。真正可怕的是那之前，在那瞬间就将敌人的技能完全解析，并成功接住了对方的攻击。人类真的能达到那个领域吗？这样的话，我也许也能做到。这时，负责考核的东云天元终于到来。这个大洞是怎么回事？新队长考核中居然发生这么大的事件，施涅和等力队长居然都阵亡了，我这个负责人难辞其咎啊。就在这时，一道苍老的声音响起：“大家辛苦了。”只见不远的空地上突然出现一个传送魔法，东云天元见状顿时吓了一跳，连忙掐断手中的香烟：“您怎么来了？”只见传送魔法中走出一名老者，此人正是预言组织的最高统帅。我惊讶地看着对方，他是昨天路过的那位老奶奶，统帅居然想要和我单独聊聊。然而下一秒，所有人都惊呆了，只见对方突然跪坐在了我的面前：“您终于来了，数百年了，终于等到了您的出现，欢迎各位始祖们归来。你们谁知道是怎么回事吗？”